如果可以穿越到宝可梦的世界，你是选择掌控天空的天空之神裂空座，还是选择成为大地霸主的陆地神布拉多，又或是成为海洋化身的盖欧卡？小孩子才做选择，我全都要。别人打联盟靠御3家，而我靠一整个神兽军团。只因绑定了专属神兽系统，任何神兽都会被我一球必中，而这只是开始。小凡，想好了没有？菊草叶、火球鼠、小巨鳄，你选哪只作为你的伙伴？博士正要向你介绍宝可梦的时候，你的脑子里突然提示系统绑定。丁，神兽系统绑定成功。1. 大师之力，你可以100%捕捉到传说中的神奇宝贝。2. 神兽之力，只要抓获到一只传说中的神奇宝贝，就能获得他们的一个技能。3. 魅力光环，只要成为你的神奇宝贝，他们的各项能力值就能无上限的一直增加。4. 神兽感知力，方圆1里，只要有传说中的神奇宝贝存在，你就能有感知，越靠近感知越强。你瞬间愣住了，不是因为系统的绑定，而是系统介绍完的下一秒，你就感知到附近有一只神奇宝贝在吸引着你。此时你身后的玩家喊道：“你在发什么愣？快点选啊，后面还有很多人等着呢。”这你才从愣神中缓过来。博士，能不能先给我几颗空的精灵球？我要去抓野生的。与金木博士很是诧异，你不从我们这里挑选伙伴，而是想要靠自己直接去抓野生的。你坚定的点了点头，拜托了博士，请给我几颗精灵球。与金木博士见你如此坚定，也不再劝阻，拿出5个精灵球给了你，说道：“你要是收复失败了，可以再来领取你的伙伴。”你感谢了一声，就拿着精灵球往外跑去了。后面排队的玩家发出嘲讽：“这货真是笑死我了，竟然不要御3家！你们别笑了，这家伙应该是从来没玩过，所以才会。算了，我憋不住了。”离开了实验室，你跟着感知的只是来到了一处草坪，草坪里有许多孩子正和一些神奇宝贝在玩耍。你凭借着感知，最后来到了一只鸟类神奇宝贝波波跟前。这只波波正跟着几只走路草玩耍，看见你过来，走路草都吓跑了。只有波波一脸疑惑地看着你，因为他不明白眼前这个人看着自己为什么会全身发抖，不断的狂咽口水。应该是梦幻吧？系统应该不能把一只波波当作神兽让我感知吧？你看着眼前这只歪着脑袋，疑惑地看着自己的波波，脑子思绪飞快旋转。哈哈哈，小子你要干嘛？你不会拿着精灵球直接抓满状态的波波吧？说话的正是刚才在实验室嘲讽你的那些家伙。你瞥了一眼他们，直接拿出一颗精灵球就朝着波波扔了过去。一道红光从精灵球闪过，波波就被抓进了精灵球。精灵球落在地上开始摇摇晃晃。你心里想着，系统希望你不是坑老子的。那些家伙又开始嘲讽起来，你竟然还真的就这样把精灵球扔过去，你是个人才。不过笑声只持续了3秒钟就戛然而止，因为那颗精灵球左摇右摇摇了3下后，竟然真的停了下来。你也是狂喜，连忙捡起精灵球转身就跑，留下那几个人呆愣在原地。10分钟后，你跑到了一个无人的小树林中，发现没人跟来，松了一口气，低头看着精灵球，摁了下中间的白色按钮，只见一只似猫一样的粉色神奇宝贝从中出现，出来后就歪着个大脑袋看着。梦幻，真的是梦幻！你狂喜，激动的都要跳起来了。系统提示音突然响起，同时你的眼前弹出一块只有你才能看到的系统面板。丁，成功捕捉传说中的神奇宝贝梦幻，请从技能中挑选一个作为你的技能，换之神奇宝贝梦幻。性别无，特性同步，将自己的中毒麻痹灼伤状态传染给对手。原始之力10%几率令自身力量翻倍。预知未来，发出一团念力，在未来的某一时刻攻击敌方。梦幻的技能很多，一连串的强大技能让你看得眼花缭乱，你也没有对选择一个技能而犹豫，直接道：“我选择梦幻的变身技能。”下一秒，你就感觉自己好像就变成了神奇宝贝了一样，脑子里多出了一个技能。看着梦幻，你嘴角渐渐上扬，这简直是个神技，能够变身任何神奇宝贝的样子，并且能够使用他们所有的技能。那我变身梦幻不就等于拥有所有技能了吗？2秒半后，梦幻本体歪着脑袋，在看到你变成自己同类的那一刻，猛地就被吓了一跳。又过了一会，他像是接受了你变成自己同类，好奇地飘到了你身旁。喵，意思是你是人类是怎么做到变身的？你也是直接胡扯道：“因为我不是普通的人类，我有神力加持，不然你怎么会被我只用一颗精灵球就捕捉到？”梦幻愣了下，然后单纯的他就真的信你也是变回原来的样子。梦幻变成波波飞到你的肩膀上，一人一鸟向若叶镇走去。刚走到镇上，你发现一些内测玩家在欺负普通玩家。梦幻歪着脑袋问你：“主人，他们是坏人吗？我讨厌利用神奇宝贝去欺负人的人。”是的，梦幻，你愿意跟我一起教训他们吗？愿意，主人。你嘴角上扬，有梦幻在你身旁，你丝毫不觉得自己会败给那几个内测玩家，毕竟他们的神奇宝贝再厉害，能有神兽厉害。想到这，你果断向他们走去，不过脚步在刚迈出又退了回来，随后变成一位中年大叔的模样。你捡起一块石头扔向不远处正在赶人的月桂叶，脑袋被砸了一下的月桂叶扭头看到一个中年大叔带着一只波波向他走来，顿时恼怒地叫了2声，随后伸出藤鞭抽了过去。波波暴风，梦幻从你肩膀上飞了起来，先是一翅膀把来自月桂叶的藤鞭扇开，然后飞到月桂叶上空，快速舞动着翅膀。不一会，4道强烈的风暴向月桂叶的4面8方席卷过去，不容月桂叶有丝毫的躲避机会。月桂叶惨叫，在技能暴风下直接倒地，失去战斗力。月桂叶，他见自己的月桂叶竟然被一只还没进化过的波波一招打败，顿时十分愤怒，挥手让火爆兽过去，随后拿出精灵球将月桂叶收回。大叔，你这是要多管闲事吗？你大拍手掌，哈哈哈哈，我这是见猎猩猩，
三位这么厉害，能不能跟我也比一场？少年眉头一挑，你要跟我们进行赏金战斗？行，大叔，你要进行多大的赏金战斗？你双手摊开，全部赌上我们所有的钱。你们赢了，我把所有的钱给你们；如果我赢了，你们把所有的钱给我。你确定？确定。三人面面相觑，三答一都不敢。要是还不敢，那就你们三个一起上，我就用一只波波应战。终究是少年心气，容易上头。你这话一出，少年立马忍不了了。来就来，输了不认账的人那就是乌龟王八蛋。火爆兽，大晴天！火爆兽一声嗷叫，脖子处的火焰下一秒猛然比之前更加炙热，周围的气温也在一瞬间提高到能把人烤熟的地步。火爆兽喷射火焰，一口浓烈的喷射火焰从火爆兽空中吐出。你不慌不忙的指挥，波波电光一闪躲开，突进到他的头顶，口中积蓄能量，一道 Z 字形电光闪过。梦幻轻而易举地躲过了袭来的喷射火焰，向火爆兽突进而去，瞬间就来到了火爆兽的头顶，同时口中凝聚出暗黑色的能量圆球。波波使用破坏死光。少年听到破坏死光这4个字时，心中猛然一惊，火爆兽快躲开！火爆兽闻言就要从原地跳开，然而还是晚了。只见一束黑色能量伴随着强烈的噪音从波波口中吐出，下一秒，一声剧烈的爆炸响起，浓烟弥漫四周，所有人都不知道火爆兽的结果如何。一阵清风刮过后，他们才看到躺在地上已经动弹不得的火爆兽，脖子上的火焰也全部散去。少年慌了，连忙上前检查火爆兽的状况。你伸手抚摸了下回到肩膀上的梦幻，放心，没死，就是打得不能战斗了而已。要是不敢再继续战斗了，那就立马给我转账，然后麻溜的滚蛋。少年只剩一只蓝鳄了，扭头看向同伴，同伴看到少年的眼神，明白他是什么意思，随即照出各自的喷火龙和妙蛙花。左边是内测玩家3人组，而右边只有下凡1人，战斗一触即发。少年最先下令，蓝鳄鬼面，企图让波波陷入短暂的恐惧中失去行动力。可面对着蓝鳄狰狞的面容，波波没有丝毫的反应，反而朝着小巨鳄打了个哈欠。蓝鳄看着波波这个表情，顿时陷入了无比狂怒，二话不说自己就朝着波波冲了过去。不好，这是技能挑衅！少年的同伴喊道：“喷火龙，去帮蓝鳄！”少女也紧接着道：“妙蛙花，阳光烈焰！”你嘴角上扬，开始下令。波波影子分身向他们分别冲去。梦幻叫了一声，随即只见他的身躯一分为3，分别向蓝鳄、喷火龙、妙蛙花冲去。2位少年连忙下令：蓝鳄水枪，喷火龙喷射火焰。一道水柱和一道火焰瞬间将2只波波冲散。假身！所有人连忙将目光看向直奔妙蛙花的波波。紧接着他们就听到你的声音，波波破坏死光。2秒半后，妙蛙花凝聚出一个犹如小太阳的光球。少女连忙下令：妙蛙花，阳光烈焰，快！下一秒，一道强烈刺眼的光束朝着空中凝聚能量的波波冲去。一瞬间，所有人仿佛看到了波波在光束下被消融的画面。哈哈哈哈！结束了，你的波波已经没了。看着少年得意忘形的样子，你淡然说出：“你真当结束了吗？什么意思？”你伸手举天，一清脆的响指声进入到众人的耳光里。所有人抬头看去，半空中，他们竟看到一只波波在向地面俯冲，口中吐出黑色能量光束，目标正是地面上那只正要向主人邀功的妙蛙花。只听一声剧烈的炸响，众人在看到的是倒地不起的妙蛙花。这怎么可能？明明已经被阳光烈焰消融掉。你一脸戏谑的开口，因为刚才阳光烈焰打的也是替身。之前你跟梦幻说的悄悄话就是让他在使用影分身的时候，再使用技能替身，分出一只能够承受伤害的假身，达到以假乱真的效果。这时，那个少女咬牙切齿的就要向你冲去，但下一秒就被少年拉住。你冷静点，快把妙蛙花收回精灵球，送到精灵中心救治。他的话点醒了少女，连忙用精灵球收回妙蛙花，随后转身就要走。你看见有人要跑，连忙喊住：“喂喂喂，什么意思？输了不认账要跑路是吧？你只要敢跑，我就把你的2个同伴打个半死，你信不信？”威胁的话一出，少女停下了脚步。看见少女停下，你笑着道：“你要是愿意代表你的同伴认输，提前把钱转给我，你就可以离开了。”3人面面相觑，没事，不要怕，不要给他下注。一只普通的波波也不是神兽，绝对不能一直使用破坏死光。2人没有拒绝，战斗继续。喷火龙突进，贴近波波使用翅膀攻击。你见状，波波刚毅，只见他那瘦小的翅膀刹那间坚硬如钢铁。波波直接向着喷火龙冲去，一声清脆的撞击声从他和喷火龙的翅膀撞击下响起。喷火龙烟幕，喷火龙嗷呜一声，在下一次和波波的翅膀撞击下，口中吐出黑色的浓烟来。波波1号战术，3人组心中一紧，喷火龙远离烟雾，准备喷射火焰。喷火龙一眼远离，口中开始蕴含火焰，而下一秒，浓烟里冲出3只波波，每一只口中都在凝聚破坏死光的能量，向着喷火龙冲去。所有人都惊呆了，不过少年连忙道：“是影子分身，其中有2只是假的。”喷火龙喷射火焰，3个一起喷。喷火龙把嘴里的火焰猛然喷出，距离最近的那只瞬间被吐的消散，紧接着第2只被吐消散，那真身只能是最后一只。喷火龙全部火焰吐向那最后一只，喷火龙随即将体内力量全部凝聚在这喷射火焰的最后一喷中，哗地一声，那最后一只也消散了。假的，依旧是假的。3人心里顿时一疙瘩。而此时，在浓烟中，一道黑色光束从里面冲出，直接正中已经哑火了的喷火龙。喷火龙直接失去战斗力，而最后一只蓝鳄转身就跑。你大笑道：“还打吗？”3人组咬牙切齿地看着你，在转账的时候说道：“有种留个联系方式，以后再战。”借此机会，你将早就备好极具逼格的说辞说了出来。只有强者才配拥有我的联系方式，而你们只要知道我来自众神殿就够了。3人面面相觑，压根没听过这个地方，于是就给你扣上 NPC 的帽子。之后你变回原本的模样，带着梦幻开始了新的旅程。成都地区桔梗市，这段时间你去挑战了飞行系道馆，也成功战胜了道馆馆主。
正在你收下勋章的时候，守在道馆门口的黄发青年跑了过来。馆主，32号路出现了3圣兽之一的水军。水军，你确定？馆主瞬间兴奋起来，刚要跟你说抱歉，让你自行离开，一转头却发现你发疯的往外冲，跟家里中了大奖似的。桔梗市的大街上，你得到路人指路后，往着一个方向撒丫子狂奔。32号路的密林中，一只通体蓝色、体型瘦长、躯干上有白色的钻石形斑点的神奇宝贝，正被数只神奇宝贝围堵在一棵树下。水军，放弃抵抗吧，跟随我们才是最正确的选择。水军冷眼注视着他们，脚下突然生出白雾，还想用这招逃跑。喷火龙，扇动翅膀将这该死的白雾全部扇走，烟雾散去，其他几只神奇宝贝对水军发起进攻。水军漠然地看着他们，表情没有丝毫的慌乱，嘴里吐出一束极为寒冷的光束，向着那几只精灵依次吐去。几只精灵瞬间冰冻，喷火龙由于处于半空躲过一劫。水军趁着那几只精灵冰冻瞬间，脚步一踏，向着不远处的大树跃去。突然，一记喷射火焰吐向了飞跃在半空中的水军，挨了一击的水军重重砸向地面。刚才那4只被冰封的神奇宝贝也在这时挣脱冰冻，而在这时，距离他们战斗不远的位置，你也是赶到。你看着遭受重击的水军，二话不说就想要冲过去扔出一颗精灵球，但是被一只爪王的水枪给吐了回去。一个白发青年朝着众人喊道：“这支水军是我们蓝白社的，再往前一步，别怪我们手下不留情了。”你环顾了四周，随即跑到了一处无人察觉的树林里。1秒后，你变成了青年模样，从树后走了出来。你从腰间拿出一颗精灵球，喊道：“出来吧！”暴龙源红光闪过，一只4足4龙的神奇宝贝重现。你跳了上去，让其带你闯进去。你驾驭着暴龙源，趁势向战场内冲去。而此刻的战场内部，原本看似处于弱势的水军，在挨了一击喷射火焰后，像是被激怒了一样，直接一招绝对零度将喷火龙吐到濒死。看到这番景象，你心中大喜，这不就是捕捉的最佳机会吗？你纵身一跃，从暴龙源身上跳下，将精灵球扔向水军。可惜精灵球在脱手的时候，下方的水军突然发出一声吼叫，处于半空中的你身体一僵，本该就要扔向水军的精灵球，也在这一刻直接扔偏了出去。梦幻也是在你落地的一瞬间接住了你，急忙低头向下方看去，但水军已经没了身影。你向梦幻下令阻拦下方这些人后，从梦幻背上一跃，在半空中变成了一只快龙，向水军急速追去。这一幕直接给下面的训练师们看懵了，那家伙到底是人还是神奇宝贝？在追水军的过程中，你向着水军喊道：“兄弟，你别跑，我们聊聊怎么样？”不一会儿，你脑海里就想起来自水军的心电感应，你是人还是神奇宝贝？为什么你身上有刚才那个人类的气息？听到水军愿意与你沟通，你心中一喜，连忙把忽悠梦幻的那一套用来继续忽悠水军。我不是普通的人类，我有神力加持，拥有变身为世界所有神奇宝贝的能力，我的责任就是保护你们，只要跟我在一起，你们的力量就可以无限增长。为了证明自己说的，你在半空中又变成了水军的模样，一跃落向地面，奔跑在水军后头。就在这时，一颗威力巨大的水炮向你袭来，吓得你连忙跳向高处的树干，瞬间你脑子里又想起水军的声音：“卑鄙的人类，你觉得我信你的鬼话吗？你们休想让我成为你们的下属！”你一愣，你是解读出来了，水军以为你跟之前的那几个家伙是一伙的。既然如此，那就采用最原始的方法，你直接向前方射出寒冷刺骨的冰冻光束，可以并没有击中水军。渐渐的，你与水军的距离越来越远，于是你变身成梦幻，直接使用瞬间移动，刹那间你就从半空中消失，下一秒便出现在几十米开外。连续使用几个瞬间移动后，也是来到了水军的正上方。你两手凝结出一颗蓝色的波导弹，朝着疾跑中的水军扔去。下一秒，水军停下脚步，扬起头颅，一个半圆形透明防护罩浮现。你等的就是这个时候，果断就要解除变身，扔出精灵球。可也在这时，你被一束炙热的火焰打下地面，去把精灵球。紧接着你就被一颗精灵球收了进去。由于对梦幻的过分关注，少年对水军都不再关注。2秒半后，红光再次浮现，被抓入精灵球的你再次浮现出来。你恼怒地环顾四周，发现已经没有了水军的踪影，你心中气到发狂。你冷眼漠视着他们，双手就要再次凝聚波导弹之时，却突然又感应到了不远处有一股强大且炙热的生物向这赶来。下一秒，一只体型巨大、有着橘红色毛发的狮子出现在你的面前。落地时，它的脚下还踏出火焰，十分威风凛凛。一声厚重的嗓音响彻在四周所有人的脑海里。快龙身上的领头少年喝道：“炎帝，不要给脸不要脸！我们刚放弃对你的抓捕，你就趁这机会赶快滚得远远的！”看着面前的一切，你做出了一个决定。原本还有点精气神的样子，突然虚弱无比，喵了一声后就倒在地上，仿佛是过不了多久就要嗝屁了一样。炎帝回头看了眼，立马震怒起来，口中猛然吐出一束仿佛能融化世间万物的火焰。那几个少年脸色大变，急忙命令各自的精灵暂时战术性后退，等火焰退去，炎帝和你已经消失了踪迹。一处山洞内，前辈，你还好吗？我感觉我快命不久矣了。那您还能使用自我再生吗？传言中您可以使用所有神奇宝贝的技能，可我已经虚弱到用不出技能了。炎帝焦急地在洞穴里转圈，而这时你却再次开口：“现在就我就一个办法。”什么办法？前辈您快说，晚辈绝对帮您办到。你心中也是暗自狂喜，找凤王，只要他出手，我就一定可以得到治愈。炎帝一愣，似乎有些为难。我们虽然是他的使者，但是我们也无法直接联系到他，只有当他从沉睡中醒来巡视世界之时，传唤我们才能见到他。你心中叹了口气，你装成这副死样子，主要原因之一就是看能不能忽悠炎帝把凤王叫出来，然后趁机一球收服。你准备再次开口让炎帝帮他把水军和雷公叫来，却发现炎帝已经消失了踪影。靠，不会是察觉到了什么跑了吧？不过没过多久，炎帝领着一群精灵走了进来，有尼多王、尼多后、霸王花以及其他的神奇宝贝。不过这些都不是最主要的，最主要的是还有2只大奶罐跟着走了进来。你看到这2只大奶罐的
第一眼，心里立马生出了一种不妙的感觉。紧接着，炎帝领着那2只大奶罐走到你的面前，前辈，他们俩的奶有治疗效果，您吸吸看对你有没有效果？你脸色一滞，不断有冷汗从脸颊划过。你说我一个人类怎么能趴在2只神奇宝贝身上吸奶？炎帝不用了，我突然感觉身体比刚才好多了，要不了多久就可以使用自我再生。洞穴外，一只暴龙猿突然冲了进来，主人，我顺着你的气息，终于找到。声音未完，戛然而止。炎帝最先打破了寂静，这里有你的主人。梦幻想要开口指认你就是他的主人，你一个瞬间移动来到了他的跟前，激动的大喊：主人，我好想你啊！顿时就把梦幻搞懵了，怎么主人反而叫他主人了，而且还用着他的样子？炎帝和其他一众神奇宝贝们此刻也愣住，号称神奇宝贝始祖的梦幻，竟然叫一只暴龙猿为主人。你在脑海里用心电感应沟通梦幻，让他不要惊讶，自己说什么就是什么，配合他一起演戏。炎帝问道：前辈，你为何会叫他主人？而他进来时又说这里有他的主人。你连忙解释道：因为我的主人是人类，至于主人为什么还说这里有他的主人，那肯定是太激动说错了。你心灵感应，让梦幻赶快变身成你本来的样子。光芒闪过，梦幻从暴龙猿变身成了人类。人类！炎帝和身旁一众神奇宝贝顿时警惕起来，他们讨厌人类，特别是不久前在经历了那些家伙的抓捕之后，虚伪的人类。虽然我不知道你是如何蛊惑前辈的，但是我劝你最好将前辈放生，不然我不会饶了你的。此时洞口处突然跑进来几只长尾怪兽，他们激动地向着炎帝叫唤：炎帝大人，有人类来了，正在森林里搜寻，我听到他们在讨论抓捕梦幻大人的事。炎帝领着一群神奇宝贝走出了洞穴，只留下了那2只大奶罐。不过在经过梦幻之时，他还说了一句话：梦幻前辈还有伤，让他在这里休息，如果你想带着前辈跑，我让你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说完，炎帝领着神奇宝贝们走了，而梦幻涨红着脸，恼怒地瞪了眼你。你看到梦幻这样子，连忙心电感应安慰道：不生气不生气，等他们走远了，我们马上就换回来。几秒钟后，看着炎帝领着那群神奇宝贝走远，口中随即吐出一团白色的浓雾，将自己和梦幻笼罩其中。2秒半后，你变回了本来的模样。梦幻也趁机终于回到了原来的样子，去喝奶去了。你离开了洞穴，变成了一只波波后，用着神兽感知力向炎帝的位置赶去。几分钟后，你来到了距离洞穴4-5公里远的河流旁，炎帝就在此处领着一大群神奇宝贝和近100位神奇宝贝训练师们战斗。不过看了一会后，你就感觉到些许不对劲儿。炎帝很强，像是有万夫不当之勇，但是终究强的只是他一个，其他神奇宝贝在面对有训练师指挥的神奇宝贝们基本都打，甚至还有些被打伤后被人用精灵球趁机抓走。简单来说就是，炎帝这边打着打着队友会越来越少，而对面打着打着队友反而越来越多。一棵树上，你看着下面被不断围攻，还咬牙坚持着要保护梦幻的炎帝，忍不住生出敬佩之情。你心中想到我出手的时候，下一秒白光闪过，你从波波再次变成了梦幻的样子，向着战场冲去，同时双手凝聚出一颗波导弹，朝着正要向炎帝发动破坏死光的班基拉斯扔去。一声爆炸声响起，同时也引起了许多人的注意。当看到了变成梦幻的你后，顿时激动到疯狂，紧接着就是几十个远程技能向着你打去，你直接使用一个瞬间移动躲开了，然后挑衅的向着他们勾了勾手，随后就向着跟洞穴完全相反的方向跑去。快龙少年连忙下令，兄弟们追，不要管炎帝了，抓住梦幻才是头等大事。乌泱泱的一群人纷纷朝着你的方向跟发了疯似的追去，不过要论跑得最快还是要数炎帝，他5秒钟不到就追到了你的正下方。炎帝用着心灵感应沟通：前辈，你怎么会在这里？我不是让你在洞穴里好好的休息吗？你却是淡淡的回道：我不是你的前辈，我是他的主人。梦幻还在洞穴里，你不要跟着我，我把这些人全部引走。如果我回不来了，我希望你帮我守护好梦幻。说完，你一个瞬间移动，又向着另一个方向跑去。炎帝看着你消失的位置呆住，刚才的话让他对你的感官开始发生天翻地覆的改变。又过了一会，愣神中的炎帝被那些想要抓捕梦幻的人类惊醒过来。炎帝脑海里开始忍不住浮现出你被抓住后的几种可能：第一种，杀了泄愤；第二种，做切片实验，研究你为什么可以变成神奇宝贝；第三种，折磨到死，理解没有抓住梦幻的愤怒。不一会，炎帝的脑子里又生出了一个想法，就是去救你。但这个想法一出来他就退却了，因为他没有把握从那些人手中把你救下，而且还容易把真的梦幻给搭上去。一时间，炎帝陷入了两难的境地。5分钟后，炎帝做出决定，抱着负罪感转身向梦幻所在的洞穴跑去。而远在10几里之外的半空，你还被一群人追着，忍不住喃喃一声：炎帝现在应该对我有很深的负罪感了吧？没错，之前和炎帝说的话都是你故意那么说的，目的就是在他面前营造出为了保护梦幻可以舍弃生命，在炎帝的心里树立了一个绝世好主人的人设。下一秒，正前方不知何时多出了一只喷火龙和一只沙漠蜻蜓，正对着你使用喷射火焰。你连忙一个瞬间移动，同时双手凝聚出一颗波导弹，转身向刚才喷火龙和沙漠蜻蜓的位置扔去，随即向下冲去。下方刚好有一处山脉的洞口，山洞内你飘荡到洞穴里的一处水潭时心生一计。你先是环顾了眼四周，确定无人后，便连忙变身为一位看着像是冒险家的中年大叔，随后就站在原地开始等待。等待了大概5秒钟不到，耳旁传来了脚步声，你开始大声呐喊：有没有人？快来人啊！有水系神奇宝贝的训练师们快过来！快龙少年急迫道：大叔，你是不是看到梦幻了？他在哪？快告诉我！你表现出一副十分诧异的样子，你怎么知道我看到梦幻了？快龙少年恶狠狠道：别废话，快告诉我梦幻在
在哪？他冲进了这水潭里。快龙少年一听，拿出一颗精灵球，摁下开关，红光闪过，一只哥达鸭放了出来。快龙少年下令道：“哥达鸭，梦幻在这水潭里，你快追他，一定不要让他给我跑了。”那些人纷纷放出各自的水系神奇宝贝。2秒钟后，以哥达鸭为首，一群水系的神奇宝贝们潜入了水中，已凑到了快龙少年眼前。小帅哥，你们要是抓住了梦幻，能让我合个影留个纪念吗？结果被快龙少年嘲讽，被一群人给扔出了洞穴。你表现出一副憋屈的样子，然后恋恋不舍地离开了。只不过随着离洞穴越来越远，你的憋屈的表情渐渐开始向憋笑转变，直到远离了有1公里后，你终于憋不住的开始放声大笑起来。桔梗是南方密林中的一处洞穴，炎帝直视着梦幻，一副想要跟他对话的样子，但下一秒，炎帝又叹了口气，把刚要张开的嘴又闭了回去。一时间，说谎的负罪感和见死不救的负罪感，双重负罪感压在炎帝的身上。炎帝在心中低喃：“对不起，我之前不该对你说出那样的话。你和那些家伙不一样，你是一个好的主人。如果你还能活着回来，我可以给你收服我的机会。”又过了一会，承受不住心里带来的自责感和负罪感的炎帝决定要去救你。10分钟后，就在炎帝将一切都安排好准备离开之时，一个人影出现了。只见你悠哉悠哉的在森林里漫步，手里还拿着一块牛肉饼，立马就把炎帝惊住了，还以为自己看错了，确认没看错后，脚步一踏，直接飞跃20米出现在你的身前。炎帝激动到说话有些语无伦次：“你活着回来了。”你眉头微蹙，这话听着怎么这么不舒服？我不活着回来，难道要死着回来？炎帝直摇头：“不，我是想说你是怎么做到甩掉他们的？而且我看你身上没有一点伤痕。”你笑了笑，一副随意的表情：“甩掉他们那不是，不过话说到一半，转而是一副有内伤的样子。”你用着虚弱的语气说着最装逼的话：“可嗨，甩掉他们那不是非常简单的事吗？”炎帝一听，惊喜的神情立马转变为心疼：“坐到我背上来，我带你进去。”你客气了几下，坐了上去。10几秒后，已被炎帝送进了洞穴里。梦幻一看到你回来，立马扑到你的身上：“吃的呢？”炎帝说：“你去弄吃的去了。”吃的？你疑惑地看向炎帝。炎帝随即用只有他和你才能听到的心电感应，把自己和梦幻说的一一解释给了你。你听完，随即跟梦幻打起了哈哈，说自己没找到好吃的，等走到人类生活的地狱时再带他去吃好吃的。说完，你用心电感应让他和炎帝说了什么都复述一遍给你。梦幻随即把自己跟炎帝说的主人拥有神力和担负着保护传说中的神奇宝贝的重任之类的话告诉了你。听完，差点就要当着炎帝的面给梦幻竖起大拇指。梦幻是个好孩子，不枉他一直跟他说这些话洗脑。你摁下激动的心情，你把自己的目的跟炎帝说了出来。炎帝听完，可以，但是你要打败我才行。你摆了摆手，战斗就没必要了，我不用战斗也可以直接捕捉你。说着，你直接拿出一颗空的精灵球就朝着炎帝扔了过去。红光闪过，炎帝被吸进了，精灵球落在地上开始剧烈晃动，1下、2下、3下、4下、5下。随着第5下晃动结束，精灵球发出一声叮响后，炎帝捕捉成功。叮，成功捕捉神奇宝贝炎帝，请从技能中挑选一个作为你的技能。火属性传说中的神奇宝贝炎帝，性别无，特性压迫感，让对手陷入紧张的状态，10%的几率技能发动失败。神圣之火，用着神秘的火焰烧进对手进行攻击，有时会让对手陷入灼伤状态。神通力，发出看不见的神奇力量进行攻击，有时会使对手畏惧。炎帝会的技能也很多，虽然没有梦幻那么多，但也能让人看花了眼。然而你并没有犹豫，我选择炎帝的神通力，你并没有选择他那些强大的火系技能，而是选择超能系的技能，因为在你眼中，这些火系技能你压根就用不上，反而用出来就是给自己遭罪的，因为这些技能都是在你人类形态下使用，你如果要用也得跟神奇宝贝一样，从口中将火焰吐出来，完全就是在暴露自己是个异类，直接被抓起来切片。而神通力技能则不同，因为你的攻击都是看不见的，如果要攻击别人，没有人知道是你发出来的。你环顾了下四周，想要从附近的神奇宝贝中挑选一个作为你的实验品，但过了一会，你放弃了这个选择，毕竟都是炎帝保护的神奇宝贝，自己如果随意拿它们做试验品，只会让炎帝对自己心生芥蒂。捡起地上的精灵球，你把炎帝从里面放了出来。炎帝从精灵球溢出来，便立马问你，为什么你的精灵球会让我无法反抗？你微笑道，因为这就是我的神力之一，只要是我的精灵球，就算创世之神阿尔宙斯来了，也得乖乖的做我的宠物。炎帝听完，脸色一滞，那按照他你说法，岂不是和他碰的第一面，他就能直接抓捕自己？上前摸了摸炎帝的头，安抚他，你不用这么害怕，我的这项神力是上天为了让我更好的联合你，我除了这项神力外，还有一项对你们非常好的神力，只要成为了我的伙伴，你们的力量就能随着时间无上限的一直增长。什么意思？炎帝有点没理解，意思就是未来的日子，你哪怕什么都不用干，你都能越来越强，甚至比你的凤王前辈更强。当真？炎帝震惊，以往那股从容不迫的神情，现在被你弄得要把持不住。当真？不信你可以问小幻。炎帝没有回话，而是转身走出洞穴，看着尼多王、尼多后他们陷入了思考。2个小时后，森林中传来比雕的笑声，几秒钟后，比雕落在了地面，你背着一股股的双肩背包从比雕背上跳下来后，你便向着早已等待多时的炎帝喊道，叫他们过来吧。同时打开双肩背包，亮出里面满满当当的精灵球，差不多有200颗。2个小时前，由于炎帝害怕自己离开这里后，这里的神奇宝贝会受到人打扰，就想请求你将他们一一收服，这样不仅别人将无法再收服他们，而他们也可以利用你的神力一直增长力量。你没有拒绝，虽然收服他们不会获得技能，但还是答应了，毕竟在炎帝面前装的跟圣人一样，那总得真的付出点跟圣人一样的行动吧。不过好在只是收服受炎帝照顾的精灵，以及一些族群进化到最终状态的精灵，不然你就是把全部的财产都用来买精灵球，都怕是收不完。炎帝向着森林里赶来的神奇宝贝们传声，大家都过来吧，依次排队。不一会，森林里就响起了许多的神奇宝贝的叫声，他们按照炎帝的话有序排起了队。你收服的第1只、第2只精灵是尼多王和尼多后，收服他们后，从比雕的背上还拿出了2包神奇宝贝的灵石交给了他们，让他们拿着灵石给
给他们的孩子吃，没有多说什么，向着排到第3位的小卡比兽喊道：“小卡比兽，过来吧！”不一会，憨态可掬的小卡比兽没有反抗的就让你拿出精灵球收服。只不过在你将它放出来后，准备从比雕背上也拿出一袋零食时交给他时，小卡比兽竟然抓起那一大袋零食拔腿就跑，并且还一边吃一边跑，那样子就像是要将那一大袋零食全部占为己有，顿时就把你搞懵了。有没有搞错？当着这么多神奇宝贝的面抢他们的零食，你不怕事后被他们抓起来吊打一顿？结果这个想法刚一冒出，你就感受到了什么叫神奇宝贝众怒的样。原本还有序排着队的神奇宝贝，下一秒全部乱，全部怒吼着向小卡比兽追去，样子像是要把他打出屎来。不过好在有炎帝在，他吼了一声，那些神奇宝贝们就立马安静了下来。然后炎帝脚步一踏，飞跃10几米，跳到了小卡比兽面前，对着小卡比兽叫了几声，小卡比兽就一脸可怜巴巴的提着零食又走了回去，把零食放在了你的脚旁。炎帝怕你责怪小卡比兽，在旁解释，这孩子就是这样，看到吃的就会忍不住干出这种事来，请主人不要见怪。你瞥了一眼只剩一半的零食袋，耸了耸肩，表示没什么，反正吃的又不是他的零食，而且卡比兽吃货的威名你也是知道，毕竟是唯一一个被人戏称为吃啥啥不剩，干啥啥不行的神奇宝贝。几分钟后，这个中途发生的意外就这样无疾而终了。你继续拿着精灵球开始收服神奇宝贝，只不过每一个被你收服的神奇宝贝在领零食的时候，都要朝坐在你脚边的小卡比兽怒吼一声才离开。就这样，你收服这些神奇宝贝的行为一直持续到了深夜，收服了近200个神奇宝贝，精灵球用到只剩5颗，而那些零食由于小卡比兽的关系，在收服神奇宝贝的进程进行到一半的时候就全部派发完，成为了这些神奇宝贝的主人后，你站在比雕的背上登高望远，突然有种森林之王的感觉。第二天一早，你领着炎帝和梦幻离开这里，进行新的旅程。不过让你有点想要吐血的是，就在准备离开之时，小卡比兽跟过来，死死地抱住你的大腿，卡比卡比的叫个不停，非要你带他一起走，不然他就不撒手。我的妈哎！听到这话的你顿时脸色就变了，就小卡比兽一天的食量就顶得住你和梦幻半个月的食量，你这样的穷鬼哪里养得起？然而炎帝却道：“主人，你要不带他一起走吧？他在这座森林里没有朋友，如果我们走了，他可能会被排挤走，说不定还会饿死。”一滴冷汗从你额前落下，你很想说自己没啥钱，但这时梦幻突然抢话：“这当然可以啊，主人可有钱了，经常带我去饭店吃东西，我想吃什么就点什么。”此话一出，你的脸色顿时就僵住，这完全是把他的退路堵死。小卡比兽听到梦幻说的，随即歪着脑袋看向你，表情都笑眯了。你低下头看着抱他大腿憨态可掬的小卡比兽，此刻心都在滴血。成都地区浅葱市，你领着小卡比兽和梦幻来到了这里。首先是在挑战完桂皮镇的重戏道馆后，就到了成都地区的最大的都市满金市，在那一顿买和吃，并且顺手打掉了精灵系道馆之后，在准备启程去往圆珠市的路上时，听到有人说在浅葱市看到了3圣兽之一的雷公之时，你就果断修改行进路线，带着自己的神奇宝贝们赶到了这里。一个中年人说自己昨天深夜下班时，在回家的路上碰到了雷公，当时就出现在他家的屋顶，在他准备扔出精灵球想要收服之际，可惜雷公转身就跑了。听完，你问了下雷公出现的具体时间以及照片，中年男子给了时间，但到照片的问题时，他就突然有些吞吞呜，说太过激动，只想着拿球收服，就错过了拍照的机会。说完后，中年男子忍不住想给自己一个大光，因为这个谎撒的有些太蹩脚。随后你拿出手机，果断将钱转了过去。得到转账的中年男子难以置信的看了眼你，然后竟着急忙慌的去了厕所。等进去了厕所，他就立马露出贪婪的神情，拿着手机向自己的亲朋好友挨个打电话。这里有个大傻子，你们快点趁着机会过来宰他。电话打了足足20分钟，他才从厕所走了出来，兴高采烈的准备向老板点菜，结果发现上个厕所的功夫，餐厅竟然就突然多了10几人，并且看样子都是和他一样，都是骗你这个有钱大傻子才能到这混吃混喝。不过也在这时，他眼角的余光突然看到你笑着向他招手，中年男子一喜，以为你又有什么东西可以让他骗，便立马小跑了过去。结果一走上前，你指着一个少年道：“大叔，这位小哥也发现了雷公，并且时间和你说的非常相近，只不过他说的位置和你的完全不同。”中年男子脸色僵硬，顿时明白了你的意思，连忙道：“帅哥，你别听这个小屁孩的话，他肯定是骗你的，我之前说的可都是真的。”结果就是这2个人互相干了起来，最后还是少年赢了。中年男子再把5000块转给少年，就怒气冲冲的离开了。没过多久，浅葱市的一些见不得光的黑暗势力也被吸引了过来，像你这种乐意散财的大富豪，他们也不介意过来分一杯羹。其中就有2人一瞄最为兴奋。就在你进行这项善事的3个小时后，一个有着大红长发的女人和一个蓝色短发的青年，以及一只会直立行走的喵喵出现在了牛排店之外。小次郎，你看我没说错吧？小次郎连连点头，没想到竟然真的有人那么傻，那我们可不能放过这么一个大好机会，与其让他成全别人，那不如让他成全下我们火箭队，那我们就能让火箭队再次活过来，然后召回板木老大，让老大带领我们打倒蓝白社和超梦队，再次走上人生巅峰。就是这样，喵！6个小时后，天色临近傍晚，你第一天的慈善活动以砸了150万而告终。你站在牛排店的店门口，大声喊道：“各位，咱们明天继续，只要你们给我提供有用的雷公信息，我就请你们吃大餐，并且依旧奖励5000元。”而站在你的对面是拥堵到看不见尽头的人群，立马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好字。毕竟像这样好骗的大傻子实在不多了，他们可要好好的享用。半个小时后，你开着车再次来到了浅葱市的海滩，在这里包下了所有的商铺，供所有来这的人免费吃喝，之后还取来了大笔的钱，在沙滩上大撒特撒，仿佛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有钱人，看得让人嫉妒不已。沙滩上，武藏拿着一只烤鸡，一边啃一边看着不远处刚刚撒完钱的你，忍不住感叹：有钱人真好。身后没有回复，武藏扭头看去，发现小次郎和喵喵在那胡吃海塞，像是压根就没听到他说了什么，顿时怒了：你们俩能不能别像个饿死鬼投胎啊？小心被人赶走。小次郎委屈道：你又不让我们现在动手，那不吃东西还能怎么办？
而且你拿着一整只烤鸡啃的样子，不也像饿死鬼投胎吗？喵喵也委屈道：就是这样啊。喵。武藏看了眼手里的一整只烤鸡，咳了咳，我不让你们现在动手，还不是怕太过显眼，所以这和我们吃东西有什么关系？而且万一我们没有抢成功，下一次还能像今天这样胡吃海塞的机会还不知道要多久。喵喵附和：就是这样啊。喵。一人一喵默契的拍了下掌。武藏无奈的叹了口气，不再多说什么，因为小次郎说的也对，撒钱撒累了，你领着小卡比兽和变成皮卡丘的梦幻找了一个椅子坐了下来，口中嘀咕：怎么回事？我都表演到撒钱的地步，怎么还没有歹徒过来劫我的财？难道是我表演的还不够蠢？脑海里炎帝的声音响起：主人，你这个方法真的好吗？万一劫你财的也不知道雷公的下落怎么办？如果不知道，我就跟他们进行赏金挑战，我今天亏损的钱也从他们身上重新挣回来，反正最后我是不会亏的。听完你的回复，炎帝又一次沉默了。10分钟后，一个戴着眼镜的男子和一个少年来到了你跟前，两人表示他们发现了雷公在浅葱市的隐藏地，只要你答应给他们1个亿，那他们不仅带你过去，还帮助你抓住雷公。两人这话一出，你立马高兴坏了，直接就答应了，并且还现场转了100万给两人当做感谢。而收到100万的两人也乐坏了，连忙让你跟他们走。这个情景让武藏小次郎还有喵喵看到后直接惊了，没想到自己的目标这么简单的就跟着人走了。1个小时后，你被带到一个偏僻的小场，你眉头一挑，向带你过来的两人：雷公在这里吗？雷公不在，我们老大在这里。想抓雷公的话，你跟我们老大说下就知道了。眼镜青年一脸和气的带着你走进去，等到你进入后，两人对待你的态度便开始转变了。眼镜青年向着中间那个彪悍男子一脸得意的开口：老大不负使命，这个有钱的大傻子我们带过来了。你皱起眉头，有钱的大傻子？眼镜青年大笑：难道不是吗？你还真以为三圣兽是你有钱就能抓的吗？说完，眼镜青年和同伴们对你放肆大笑。不过这种取笑在3秒后戛然而止，因为你放出了炎帝。场门外，火箭队3人组在你进去5分钟后，也鬼鬼祟祟的走了进来。3人组趴在门上，细细偷听里面的声音。这时里面刚好传来一声：既然败了，那就把所有的钱都转给我们。这话一传到3人组的耳朵里，立马就忍不住了，这可是他们的目标啊，怎么能容许别人抢了？二话不说，武藏果断放出自己的神奇宝贝阿伯怪，命令其使用毒系技能溶解液，瞬间大门就被腐蚀掉了。同时，这个技能也引起了里面传来了一声诧异的嗯声，声音传在了3人组的耳朵里，所以下一秒冲了进去，摆了个 pose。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为了防止世界被破坏，为了保护世界的和平，贯彻爱与真实的邪恶，可爱又迷人的反派角色武藏小次郎，我们是穿梭在银河的火箭队，白洞白色的明天在等着我们，就是这样。喵。面对着火箭队惊人的出场方式，屋内众人一脸疑惑。然后火箭队3人组念完口头禅，看到你安然无恙，脚下反而踩着2个彪形大汉后愣住，2秒后察觉到炎帝，瞬间被吓了一跳。小次郎靠近武藏轻轻地说：那是传说中的3圣兽之一炎帝吧？武藏咽了咽口水，好像是的。喵喵突然来了句：我咋感觉眼前的画面很像是在黑吃黑啊？喵。听到黑吃黑3字，两人面面相觑，顿时更加紧张了。那我们过来不也是要被黑吃黑？想到这，3人组心有灵犀的同时向后退了一步。同时武藏强颜欢笑道：帅哥，我说我们是来救您的，您相信吗？既然您没事，那我们这就走。就是这样。喵。话落，一口喷射火焰突然从炎帝的口中吐出，堵住了他们的退路。炙热的火焰直接吓了3人组一大跳。帅哥，我们说的是真的，我们真是来救您的。你上下打量着他们，这好像是神奇宝贝动画里的火箭队3人组吧？他们应该知道雷公的消息吧？想到这，你笑眯眯的走了过去。放心，我不会为难你们，只要你们告诉我雷公的消息，我就放你们走。武藏和小次郎对视了一眼，然后异口同声道：我们只知道雷公半个月前在浅葱市的光辉灯塔顶端突然出现，之后在哪我们就不知道了。没有最近的吗？你眉头微蹙，有些不相信。没有，你还是不信。这样吧，既然没有雷公的消息，那我们就进行赏金对战。我赢了，你们的钱全部给我；你们赢了，我放你们走。哪知他们听到这话反而激动起来，他俩的反应跟我想的咋不太一样？这么有自信能够打败炎帝吗？而下一秒，原来是你自己想多了，因为对面2人异口同声的喊认输，然后拿出了手机，上面的余额显示100。他们不觉得自己能打败炎帝，而是全部身家加起来也才200块钱。你难以置信地说：不会吧，你们真就这点钱呀？突然武藏的手机响了，手机上写着火箭队阿波罗。武藏连忙就要挂掉，你打断他，接通电话，打开免提。武藏犹豫要不要接，炎帝来到你身旁，准备给他来一个喷射火焰，这给武藏吓得呀，立马接通电话，并且打开免提。电话对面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武藏，你在干嘛？怎么接电话这么慢？武藏看了你一眼，准备回复时，电话里又传来声音：我告诉你，我们从蓝白社那里监听到了雷公的位置，你快带着小次郎过来集合，地点我等下发到你手机里。说完，电话就挂断了。3人组对你尴尬的笑了笑，你对此笑了笑，然后转身走到刚才那3个劫匪身边，快把你们的钱转给我，别耽误我收服雷公的时间，不然就让炎帝把你们吃了。1分钟后，你领着火箭队3人组离开了小场，只留下劫匪在里面哭泣。坐我的车，我开车带你们过去。3人组面面相觑，最后答应了。半个小时后，终于赶到了火箭队阿波罗给的目的地。等下你们火箭队的其他人问起我是谁，你们就说我是一个人傻钱多，却十分崇拜火箭队的人就好了。人傻钱多，3人组愣了一下，没想到你会让他们用这么个词来形容你自己。武藏拿着手机开始联系火箭队的阿波罗。5分钟后，一只黑鲁加从密林里走了出来，来到了武藏小次郎眼前，领着你们向密林走去。带路的过程中，这只黑鲁加时不时的会往你身上看一眼，像是在疑惑武藏他们为什么会带一个陌生人一起。走了大概500米，来到了一棵被大量树丛包围起来的大树下。大树下此刻待着3人。黑鲁加在把你们带到这里后，就径直走到了那个有些儒雅气质蓝发青年跟前。辛苦了黑鲁加。蓝发青年拿出精灵球把黑鲁加收了回去，然后诧异的看向你们，我还以为你们可能要2个半小时才能赶到，没想到这么快。话没说完，蓝发青年察觉到武藏小次郎身旁竟然还多出来一个人，拿出电击枪对准了你。他是谁？青年的声音惊醒另外2个家伙，也慌乱的拿出
出电击枪对准你。你向着武藏的小腿轻轻踹了一脚，武藏连忙道：“别开枪，别开枪，他是我们自己人。”三人一愣，我怎么不记得我们火箭队有他这人？他不是之前加入的，他是想从今天开始加入我们火箭队。小次郎话音刚落，你立马进入演技模式。是的，是的，我超想加入你们，成为你们火箭队的一员。青年皱起眉头，这时小次郎把他拉到一旁，将军，本来我也不想带他来的，但这个家伙人傻钱多，您懂的。青年听完点了点头，然后就陷入思考中。一开始觉得有点像演的，但是看久了又感觉这家伙好像是真的有点傻。经过一番剧烈思考，青年选择让你留下。他走到你面前，先是欢迎你加入他们，然后介绍自己叫阿波罗，是火箭队的4将军之一。黄发壮汉叫普森，银发青年叫巴修，是火箭队的干部。说完这些，他就委婉地表示让你等下跟着他们行动。你自然是同意了。行动的过程中，你又开始了表演，说什么等今晚回去后，绝对从家里拿1-2个亿给火箭队升级装备，哄得阿波罗那是一个心花怒放，不断拍你的肩膀，激动道：“小凡啊，你是个人才，以后板木老大回来了，我绝对让他重重的提拔你。”而你则是一副不好意思的连连点头。看到他们这副样子，你觉得是时候可以套话。将军还有多远啊？不清楚，但应该不远了。我监听到的信息里，雷公在这座森林里和皮丘的族群待在一起。那将军，等碰到了雷公后，我们要怎么抓他？那可是3圣兽之一啊！在现今的世界里，科技为王，无论是雷公还是凤王，只要我们人类研究出能够克制他们能力的高科技，来抓捕他们就是手到擒来。说着，他就向你展示出一个菱形晶体，这叫水晶力场发电系统，能够吸引电属性神奇宝贝接近，并且具有吸收、反弹电击的能力。等到我们找到雷公后，只要把它插在地面上，雷公就会被这个东西牢牢地吸引住，然后走进力场的包围圈，再也出不来，直至重伤倒地。你心中嘀咕，但也没有过多的怀疑。突然，阿波罗像是发现了什么，连忙让你们跟着他躲起来。来到树丛后，远远看到一群人鬼鬼祟祟地向森林深处跑去。阿波罗怒骂一声，他原来还想在蓝白社之前就把雷公收服，现在看来只能在蓝白社收服过程中偷袭他们。6人一喵开始尾随在蓝白社身后。20分钟后，蓝白社来到一条河流旁，他们先是环顾了一下四周，确定没有什么异常后，其中一人拿出一颗半米长的菱形体，把其插入地面。阿波罗一脸震惊，他们怎么会有火箭队研发的水晶力场发电系统？银发青年冷声道：“肯定是队伍里面有叛徒啊！”阿波罗叹气，只能期望雷公不要出来。这是你开口了，那有没有办法破坏掉那东西？普森还想嘲讽一下，不过想到火箭队以后要靠你的钱养活，便解释道：“破坏那东西只有2种办法，一是非电系宝可梦发动技能破坏掉，不过这会使你们暴露出来；至于第2种办法，就是破坏掉水晶的遥控装置，但比第1种办法还要难数倍，因为压根不知道遥控在谁手里。”话音刚落，森林深处传来落雷般的吼声，雷公踩踏着乌云向地面跑了过来。完蛋，雷公还是来了！突然，阿波罗感觉到一些不对劲，刚才你明明还趴在他旁边，现在却不知道去哪里了。阿波罗连忙问其他人，所有人都摇头表示没看到。阿波罗起身准备去找你，巴修却说：“找他干啥？有钱人贪生怕死，估计看见雷公已经吓尿了，说不准一会儿就回来了。”阿波罗觉得有道理，便又回到原位。而此刻在蓝白社的头顶，不知何时多出来一只绿毛虫。遥控装置在哪里呢？突然一道闪电猛地向你劈来，不过好在闪电突然一个急转弯，被菱形水晶吸收了。你呼出一口气，差点把老子吓死，亏我还变成绿毛虫来帮你找遥控装置。此时，雷公与蓝白社已经开始战斗，蓝白社成员放出了各自的神奇宝贝，统一使用挑衅，使雷公喷怒的使用电击劈向他们。不过就在要劈到那些神奇宝贝之时，电击瞬间被菱形水晶吸收了。雷公微愣，不明白那水晶为什么能够将自己的电吸走。蓝白社的成员又开始恶心雷公了，来打我腮，你来打我腮，他们的行为更加肆无忌惮，让自己的宝可梦去攻击被吸引过来的宝可梦。雷公看着往日被他保护的神奇宝贝被伤害，他很生气，仰天长啸一声，头顶的乌云一连降下4条巨大的闪电，直指地面的蓝白社成员和其神奇宝贝。然而这招还是跟刚才一样，就在即将劈中之时，就被那个菱形水晶吸收了。紧接着，雷公没想到那东西吸收完雷击之后，居然还能反弹回来。雷公猝不及防的挨了一击。蓝白社看见雷公惨状，继续恶心雷公，气不气？气不气？这把雷公气得恨不得当场吞了他，但他也明白了，必须把地上的东西弄了。雷公环顾四周，看着许多神奇宝贝赶到这里，雷公毅然决然地冲向菱形水晶，试图靠近释放全部电力将其打破。然而就在雷公靠近水晶5丈范围内后，水晶开始疯狂地汲取雷公的力量。蓝白社领头看到雷公上当后，开始放声大笑，哈哈哈哈，还是火箭队的东西好用呀！然后就跟同伴坐下，等着雷公被稀释到假死状态。火箭队众人心如死灰，准备撤吧。然后阿波罗看见你还没有回来，就让武藏和小次郎去找你，他们可不想把你这个财神爷搞丢。你看着地上的雷公，想让梦幻偷摸进去把水晶破坏掉，但就在这时，耳朵里传来蓝白社讨论他们社长要抓捕凤王的事。你在心里跟雷公说了声抱歉，让他再坚持一会。你偷听他们谈话大概半分钟，听到几个关键信息，就是蓝白社已经找到可以召唤凤王的人了，但是缺少凤王认可的信物。红色之羽，传说拥有这个东西的人遇到凤王，才有资格将其收服。而这个红色之羽现在在水军身上，水军前天出现在圆珠市，因此蓝白社社长准备亲自安排抓捕水军之事。说完这些，领头青年同伴拿出菱形水晶的遥控装置，让其加快吸收雷公电力。你看过去，所谓的遥控装置其实是一个平板，你二话不说一个吐丝直接将遥控装置吸了过来。同伴震惊，你直接将遥控装置甩进水晶范围内。蓝白社成员大喊不要，不过为时已晚，遥控装置瞬间被里面的电流打成渣渣，菱形水晶停止了运行。雷公冷冷地看着他们们，而他们脑海里闪过一个字：喂。他们转头就想跑，但被刚才那些被他们伤害的神奇宝贝给围了起来。领头青年连忙开口：大哥，我们发誓再也不找你们麻烦了，放我们走吧。他们刚才有多嚣张，现在就有多凄凉。雷公走到他们面前，人类，如果你们是我，你觉得我会放过你们吗？其中一人开口：如果我们说会呢？这句话直接让雷公愤怒到极
极点，那你们就去死吧！瞬间，所有电力汇聚在森林半空，直觉告诉你赶紧躲远一点。于是你变成一只比比鸟，快速的远离了现场。火箭队众人看到半空中的景象，吓得目瞪口呆，也不找你了，惊慌的拔腿就跑。一道雷击下去，蓝白社众人瞬间化成粉末，只留下了几道微弱的星光。星光朝着一个方向飞去。你也是第一次看见玩家死亡后的场景，在神奇宝贝世界中，死亡是不是可以回到现实社会？但好像也不是。而这时，你又飞回刚才那棵树上，准备收服雷公。刚一落下，脑子里响起雷公的声音：“你是谁？”雷公在地面上凝视着你，因为刚才他留意到你从一只绿毛虫变换成比比鸟的过程。你刚准备要变回人类，就看见火箭队众人冲了出来，手里还抱着一块菱形水晶。雷公看到那个如噩梦一样的菱形体，瞬间愤怒起来，怒吼一声，就要使用打雷将阿波罗打死。可惜慢了一步，阿波罗毫不犹豫地将其插入地面。天雷降下，打中的只是火箭队的水晶立场发电系统。雷公，只要你自愿被我们收服，我立马将这个东西收走。雷公犹豫该怎么办时，一只比比鸟突然向着阿波罗袭来，同时使用刚翼，唰的一声，翅膀将阿波罗的背包一分为二。刚才还得意洋洋的阿波罗，瞬间跟石化了一样。雷公带领着一群电系神奇宝贝将火箭队包围起来，顿时就把武藏小次郎还有喵喵吓尿。突然，他们脑海里想起来与你的赌约。想到这里，他们大喊道：“我们和蓝白社失败了，小凡，现在是你出手的时候。”此时你听到武藏小次郎的叫声：“有鸟辨认，放出炎帝，炎帝等会我就坐在你背上，你尽量把步伐走得霸气一点。这次我们不仅要收服雷公，还要收服火箭队。”炎帝听到你的话也是有些头疼。主人，您不觉得现在雷公才是最麻烦的吗？他现在正在气头上，就算把他收服了，他也不会屈服于你。你耸了耸肩，这个我当然知道，只能先让他待在精灵球冷静一段时间了。等收服了凤王，他自然就接受。武藏小次郎疯狂喊着让你救命，阿波罗也是愣住，一个二傻子怎么能救下我？突然右侧森林传来一声调侃的声音：“别喊了，别来了！”听到这熟悉的声音，所有人抬头看去，阿波罗三人震惊到结巴：“炎帝，这怎么可能？”雷公怒吼一声，直接朝你使用10万伏特。不过好在炎帝反应迅速，一个神速将10万伏特躲开。紧接着脑海里就响起了雷公的心电感应：“炎帝，你这是已经臣服于这些手段肮脏的人类了吗？”炎帝的出现让雷公非常愤怒，他不能接受自己曾经的战友此刻沦为这些人的手下去助纣为虐。你误会了，我的主人和这些要抓你的人不一样，而且还帮助你摆脱水晶立场发电系统的危机。不过说完，雷公反而更加生气了，他助我，帮助我的是一只绿毛虫和一只比比鸟。说完，雷公怒吼一声，上空的乌云中一道闪电朝着你俩劈来。炎帝连忙吐出神圣之火抵挡，两股力量相碰，瞬间爆发出了一股强横无比的光芒与气浪。所有人被这股气浪震飞，你灵机一动，变身成一只巨精怪，依靠着金属的身体，不痛不痒地插入地面，以变回人形，拿出一枚空的精灵球，就向着雷公走去。此时炎帝叫住了你，他了解雷公，觉得他现在是需要一场堂堂正正的战斗来发泄心中的愤怒。听完，你果断把精灵球收了回去，你跑到一边，让炎帝可以放开手脚的与雷公战斗。10几秒后，炎帝和雷公的战斗正式打响。作为3圣兽的他们，本源力量覆盖周身，便向着对方冲去，爆炸声四起，各种技能都使劲往对方身上砸。你怕他们技能的余威伤及无辜，于是把梦幻和小卡比兽放了出来，让小卡比兽把火箭队众人给拖到一个坑里。如果有谁醒了，就给他一巴掌打晕，免得他们看见梦幻。小卡比兽点了点头，随手指了下火箭队他们，然后摸了摸肚子，意思很明显，拖人费力气，让给点吃的。你叹了口气，拿出一包零食递了过去，小卡比兽一口吞下，随即就把火箭队众人扔到一个坑里。梦幻施展治愈铃声，变成了一只风铃，一声声悦耳的铃声从他体内发出，向着四周扩散。不一会儿，昏迷的神奇宝贝们开始苏醒，而那个坑里，阿波罗睁开眼，正要疑惑地环顾四周时，一个耳光就扇了过去，啪的一声，人又昏迷了过去。此时炎帝和雷公都已遍体鳞伤，你感觉现在是该去拉架了，你变成梦幻和梦幻一起飘过去，别打了，有再多的气，打到现在也该撒完了。雷公抬起头，眉头微蹙，两只梦幻。炎帝一听，直接一个巴掌拍去，梦幻是你叫的吗？叫梦幻前辈。你开始向雷公展示自己的能力，并且把之前的绿毛虫和比比鸟的情况又说了一遍。雷公沉默了，你扔出精灵球，直接将雷公收服了。收服雷公后，脑海里同时响起了系统提示音：电属性传说中的神奇宝贝雷公，性别无，特性10万伏特，向对手发出强力的电击进行攻击，有时会让其陷入麻痹状态。打雷，向对手劈下雷电进行攻击，有时会让其陷入麻痹状态。作为3圣兽之一的雷公，技能也是数不清的，你毫不犹豫选择了打雷，因为打雷是电系技能最强的技能之一。更关键的是，这个技能在人类形态下用起来很爽。你手指不远处的一棵大树，下一秒一道天雷降下，瞬间将那棵大树劈得4分5裂。爽！你把雷公放了出来，让梦幻给他和炎帝治疗。治疗之间，你试图和雷公交流，但雷公压根就不搭理你，无奈的耸了耸肩。治疗结束后，让梦幻变成皮卡丘的样子，便领着炎帝和雷公往回路赶。回去的路上，炎帝的声音这时突然在雷公的脑海里响起：我有个办法可以让他们拥有保护自己的力量。什么意思？炎帝就把成为你的神奇宝贝后，力量就可以无限增长的事告诉了雷公。雷公难以置信：你见我骗过人吗？雷公沉默了10几秒，你帮我去说，我不和他说。炎帝随即用心电感应说任务完成。1个小时后，你抱了满满一个背包的精灵球回来，与雷公的配合下，开始收服这座电气密林里的神奇宝贝，一直进行到了好久才结束。你看了看火箭队，依旧昏迷着，只不过脸都被扇肿了。你想要收服这个组织，不然就你一个人寻找神奇宝贝，都不知道得花多长时间。一口水枪吐了过去，火箭队众人从昏迷中醒来，是哪个混蛋在我一睁开眼就给我一耳光的？别让老娘知道，不然我……妈呀！雷公顿时就把他吓了一跳，脑海里不自主地回想起雷公的打雷之威。不用怕了，他已经被我收服了。武藏难以置信，你已经将他收服了，不然呢？你知道我这脸是怎么回事吗？你眼神飘忽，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小卡比兽突然站了出来，卡比，一
一副我打的你怎么低，表情豪横至极，看得你恨不得给这个缺心眼来上一两拳。武藏气哭了，从小卡比兽的语调和表情，他读懂他的意思。你连忙解释道：这个是意外，小卡比兽扇你们耳光是为了救你们，救我们。叽里咕噜说了一大堆，一旁几只神奇宝贝听完瞬间呆住，强都不服就服你。你看这三人组，还记得你们3之前说的话吗？阿波罗、普森巴修扭头看向武藏他们，记得。那个，我能不能问一下，成为你的手下，我们需要做什么？你们首先要做的就是尽力把火箭队剩余的人都拉来跟着我混。武藏表情尴尬的看了眼阿波罗，当着领导的面被挖墙脚的感觉真的好刺激。之后的事我会再安排，你们只要在邀请他们时，告诉他们以后要服务的对象叫做众神殿即可。武藏的表情从尴尬转变为疑惑。喵喵忍不住问了，众神殿是什么？是您成立的一个组织吗？喵你摇头道，众神殿具体是什么你们不必知道，你们只要知道我是众神殿的一员。说完，你给他们转过去100万，作为以后的活动资金。武藏小次郎还有喵喵懵了，这给阿波罗、巴修和普森3人极度不已。突然你又想到了什么，指向还在那发呆的小卡比兽道，对了，为防你们3个给我出去丢人，这个家伙暂时由你们做他的训练师。在那静静看着你忽悠人的小卡比兽当即就懵逼了，连忙死死地抱住你的大腿不撒。你无奈地叹了口气，我没说不要你，这段时间我需要你帮我监视他们。小卡比兽，这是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啊，以后你回来了，主人我绝对给你放肆吃1个月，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听到这话，小卡比兽有些心动了，随后伸手比了个2， 2个月，算了，给你再加1个月，3个月行了吧？不一会，被食物打动的小卡比兽就交给武藏小次郎了。而看着武藏小次郎如此待遇后，阿波罗3人忍不住，这个我们3也能加入吗？听到他们3人也想加入，你随即道，当然可以，随即也给3人转了100万，叮嘱了几句，就坐着炎帝离开了。7天后，你来到圆珠市，刚到路口就遇到蓝白社的人，现在圆珠市不允许进入，请您原路返回。如果我非要进去呢？青年脸色一冷，明白你是来找茬的，立马放出自己的神奇宝贝，语气带着威胁，现在可以走了吗？你笑了笑，威胁我去跟我的炎帝说去吧。红光闪过，炎帝登场。1分钟后，3人抱着头瑟瑟发抖。你拿出手机，把你们所有钱转给我，你还要打劫吗？呸！我这是收取赏金挑战的钱。3人含泪把所有钱转给你。那么咱们开始进行下一个流程。3人惊恐万状，你眉头微皱，你们不会以为我要劫色吧？他们松下一口气，不是劫色就行，告诉我圆珠市内真正发生了什么？里面发生了神奇宝贝暴动事件。你手指了一下天，瞬间一道闪电落了下来，当场就把3人吓得胆裂魂飞，立马把事情交代出来。果然就是前段时间抓捕雷公的那几个蓝白社成员所说的事情。那水军现在在圆珠市的哪个方位？听其他人说昨天在西北方向出现了。你放出梦幻，让梦幻把3人关于你的记忆删除掉。删除成功后便动身去找水军。1小时后，你来到西北方的密林，远远看到前方有数名训练家和神奇宝贝，目不转睛地看着一个洞口，他们的表情有些愤怒，像是在咒骂着什么。为了听清，你变身成一只绿毛虫蠕动过去。这个死畜生这么能跑，一次也就罢了，次次都让他跑了。你听了有5分钟，全都是对水军难抓的愤怒。这时候领头人的手机响，一脸谄媚地接过电话后，便向众人表示抓捕水军计划取消。众人质问为什么呀？这是社长的命令。这时旁边的青年说，刚才干部给我打电话，说在超梦队一个少年身上发现了红色之雨，他们已经抢过来了，准备全力抓捕凤王。众人听完开始欢呼起来，就收拾东西离开了。你坐在炎帝背上，在森林里面乱窜，经过一处湖泊时，脑子里的神兽感知力突然有了波动。你看向湖泊，你感觉水军就在里面。为了不打草惊蛇，你变成一只鲤鱼王，根据指引向湖泊中央游去。炎帝叹了一口气，跟着你向湖泊中央走去。这时湖泊中间的水军似乎感应到了什么，扭头望去，看见炎帝向他这里跑来。水军用着心电感应与炎帝沟通，你怎么会在这？炎帝语气略有迟疑，找你聊一聊天。水军疑惑，在他的认知里，炎帝可不是一个喜欢找他和雷公聊天的家伙。炎帝表情尴尬，眼睛瞟向湖水内的一只鲤鱼王，我不会撒谎啊，主人你倒是游快点呀。你环顾四周，准备来个鲤鱼跃龙门，然后在半空变成人，给水军一个惊喜。刚要往上冲的时候，你感觉自己像是打到了什么东西，紧接着你就听到一声震耳欲聋的吼叫声，一张狰狞的巨口向你袭来。你二话不说对着巨口就是一记神通力，巨口略微停顿了下，你见机拼了老命的往上游，10米、9米、8米、7米、6米的时候，你才看清楚那是一只暴鲤龙，此时正怒容满面的看着你。本来人家睡得好好的，你一个尾巴朝着他的脸就是啪啪啪的一顿狂扇，这谁能忍？视线回到湖面上，水军发现了炎帝背上躺着的梦幻，刚要询问梦幻前辈为什么会在，这时湖水里一只鲤鱼破水而出，炎帝和水军梦幻扭头看去，这只鲤鱼王跃到了半空中，变成了人形，一手掏出精灵球，同时口中大喊道：救命啊！在水军还处于错愕之时，精灵球就扔了过去，红光闪过，水军连什么情况都没搞清楚就被收了进去。炎帝和梦幻震惊，我靠，主人这是在玩花式吗？哪知下一秒，一条暴鲤龙面目狰狞的破水而出，不过下一秒看见你站在炎帝的背上大喊，刚才就是他追着我跑。暴鲤龙瞬间石化，没想到你居然还有大哥。暴鲤龙二话不说直接钻进水里，当做什么都没发生。由于成功抓捕水军，你脑海里又一次响起了系统提示1：成功捕捉神奇宝贝水军，请从技能中挑选一个作为你的技能。水属性传说中的神奇宝贝水军，性别无，携带物红色之羽，散发着红色光辉的羽毛，只有拥有此物的训练师成功抓捕凤王，才能让其听命于你。特性绝对零度，给对手一击杀死，但如果是冰属性以外的神奇宝贝使用，这招将难以打中。影子分身，通过快速移动来制造分身，扰乱对手，从而提高闪避率。和炎帝雷公一样，水军的技能也有许多，你看着这
这些技能，思考了些许后说道：“我选择水军的技能守住。刚才的暴鲤龙把自己给吓住，觉得自己得学一些保命的技能。你抬头望天，大喊一声‘雷来’，碧蓝的天空一道黄色雷电蓦然劈下，当即就把炎帝吓了一跳。正要跳开躲避时，耳旁传来你的声音：‘莫慌，看主人我如何一手挡雷。’你站在炎帝背上，一手叉腰，一手指天，一道透明的光照从指尖浮现。当雷击落在光照之上，被光照完全抵挡了下来。2分钟后，炎帝驮你来到湖岸边，你从炎帝身上下来，做了一下表情管理，决定要以一个正经人的姿态面对水军。10秒钟后，红光闪过，水军从精灵球中出现。水军怒骂道：‘卑鄙的人类！’你眉头一挑，我哪里卑鄙了？就因为偷偷摸摸的朝你扔球就算卑鄙吗？这不算卑鄙吗？这算卑鄙吗？这还不算卑鄙，这怎么就算卑鄙了？炎帝和梦幻听着你俩的对话，一时间忍俊不禁。而这时腰间一道红光闪过，雷公忍不住跑了出来，和炎帝、梦幻并排看着你和水军吵架。水军可是3圣兽里面的君子代表，结果被你2、3句话刺激到发狂，手段肮脏，使用不正当的手段偷袭别人就算卑鄙。那请问什么叫手段肮脏？什么又算不正当手段？说话间，你往炎帝和雷公中间靠了下，在你的机关枪嘴的一顿输出下，直接给水军自闭了。而你身后那3个吃瓜群众看着已经自闭的水军，心中只有4个字能够形容此刻的心情：我靠，牛！你骑着炎帝来到了一座山顶，脑海响起了炎帝的叹息声：好久不见，我的故乡。你往下望去，看到了圆珠市最有名的2座塔，烧焦塔与灵塔。传说这2座塔就是洛奇亚与凤凰觉醒和沉睡的地方。如果不是100年前那场大火，他们2个说不定还会待在这里。但如果没有这场大火，那炎帝、雷公和水军也不会成为被世人尊称传说中的3位圣兽。放心，这次我会让你们堂堂正正的回到这里。你用精灵球把炎帝收了起来，随后从山顶一跃而下，在半空中变成一只波波飞进圆珠室内。期间你顺便收拾了一下蓝白社叫做龙霄的干部，从他口中得知，蓝白社计划3天后抓捕凤凰，还专门设计了2个方案。第一个方案是凤凰被召唤出来后，社长直接扔出大师球。你听到这大吃一惊，没想到蓝白社居然能搞来这个大师球，能够100%抓捕神奇宝贝，但面对神兽就不知道效果如何了。第2个方案就是利用专门压制凤凰力量的科技飞剑，没错，依旧是火箭队研发出来的。3天后，你站在高楼顶喃喃道：按照龙霄的说法，今天就是蓝白社动手抓捕凤凰的日子。梦幻使用念力使一台摄像机浮在半空，里面记录着蓝白社的犯罪证据。主人，我们现在要把这台摄像机送到直播塔了，对，这样才能去摧毁蓝白社，并让我们众神殿站在成都地区的舞台。你戴上一张面具，面具上写有众神2字，然后从腰间拿出3枚精灵球，放出了3圣兽。你坐在了炎帝的背上，打了个响指，3位，开始我们众神殿舞台的第一场表演，毁灭蓝白社。3位圣兽随即仰天长啸，声音震耳欲聋。灵塔顶端，一个中年男人站在顶端的高台上，想着抓捕凤凰成功后的画面。这时一个手下接了一个电话，连忙向中年男子大喊：社长不好了，直播塔刚才传来消息，炎帝、雷公和水军突然出现在了直播塔。中年男子顿时就愣住了，直播塔？他们去直播塔做什么？手下说道：我也不知道，我们要派人过去吗？直播塔要不了多久就会沦陷。中年男子眉头紧蹙，思考了10几秒后摆了摆手，算了，不用派人，沦陷就沦陷吧。现在我们的主要目标是召唤凤凰。随后就把能够召唤凤凰的舞女叫上天台，舞女开始跳着可以召唤凤凰的舞蹈。而此时的直播塔内的直播室里，一个青年听着已经挂断的电话，表情有些呆滞。没想到社长这么果断的就放弃了他们。你领着3圣兽走了进来，要钱还是要命？少年看着你身后的3圣兽，不情愿的把钱给你转了过去。你收完账，向空气打了个响指，梦幻从你身后出来，和青年对视一眼，青年立马昏睡过去。这时你把摄像机递给原本直播塔的工作人员，这是这几天我拍下来的蓝白社的犯罪证据，那接下来就拜托了。3人从愣神中醒悟过来，连忙接过你手里的摄像机。离开之际，你拿出1枚精灵球扔给了他们，这里面有1只暴鲤龙，如果有人要来阻止你们直播，你们就放出它来。这只暴鲤龙就是之前抓捕水军时追着你咬的那只。昨天你想起直播室需要人保护，就把它抓了过来。说完，你坐着炎帝领着雷公和水军以及梦幻消失在3人的视线中。不久，圆珠市各家各户的电视里播放出蓝白社成员无恶不作的影片。随着这段影片的播出，圆珠市内真正的暴动出现了。灵塔塔顶，舞女正跳着一曲古老的舞蹈，手中带着一串铃铛，随着她的舞姿扭动，那透明铃铛便会响起一种悦耳的声音。这股声音带着一种无形之力向外扩散。一青年拿着酒杯和中年男子的酒杯碰了一下，恭喜蓝社长，看样子要不了多久，凤凰应该就会出现了。蓝克白大笑，将杯中酒一饮而尽后，拍了拍青年的肩膀，这还是多亏了你们超梦队把那根凤凰的羽毛交给了，不然我还真不敢就这样召唤凤凰。哪里，只要蓝社长能够记住约定，在成功抓捕凤凰后，能够在我们抓捕超梦的时候帮助我们就行。蓝克白连连笑着点头。这时一个手下跑了过来，社长不好了，神秘人领着3圣兽闯进来了。蓝克白看向在场的干部们，你们所有人现在全部给我下去阻拦，最起码给我撑到凤凰出现。听到社长发话，蓝白社的干部们匆忙离开了塔顶。蓝克白表情恢复如常，拍了拍超梦队青年：徐干部，咱们继续等待凤凰。青年微笑的点了点头，嘴角露出一抹不易察觉的阴鸷笑容，同时将手伸进自己的口袋中，将一条早已编辑好的短信发送了出去。进入灵塔后，解决一批又一批的虾兵蟹将，最终来到顶楼，看见龙霄口中的那个身家有几十亿甚至上百亿的土豪社长，你眼神里立
立马散发了一种异样的光芒。你是谁？我是谁不重要，你只要知道我来自众神殿就可以了。兰克白表示从来没听过，我蓝白社和众神殿无怨无仇，你众神殿为何要和我蓝白社作对？没有什么原因，就是看你不爽。这顿时把兰克白气得火冒三丈，但看到你身边的炎帝雷公和水军，火气又立马压下来了。老兄，给我一个面子，我愿意给你20亿，请你离开。你眼神发光，20亿！兰克白听到你惊讶的声音，嘴角上扬，以为抓住了你贪财的心理。这时兰克白身边青年轻声道：社长，既然这家伙贪财，何不利用他帮我们抓捕凤王？兰克白一愣，觉得非常有道理，随即大喊：老兄，如果可以的话，只要你能帮助我们抓捕凤王，我可以给你50亿。你面具下的表情已经笑开了花，你当真有这么多钱？兰克白为了证明自己，掏出自己的手机，上面数额显示为200亿。如果你愿意帮我，那我现在就可以给你转账。你笑了笑，我把你们打败，你们的钱也全都是我的。炎帝雷公水军一起上，兰克白怒了，没想到你竟然这么贪婪，连忙放出自己的神奇宝贝，一只喷火龙，一只巨精怪，以及一只班基拉斯。喷火龙脖颈上还挂着一枚 Mega 进化石，喷火龙 Mega 进化。刹那间，一股犹如幽冥而来的蓝色火焰覆盖他的全身。就在兰克白还在自豪地表示自己的超级喷火龙 X 有多厉害的时候，炎帝双脚一踏，跃至半空，躲过超级喷火龙 X 的攻击，口中蓦然吐出神圣之火。刹那间，超级喷火龙 X 就直接被这一口神圣之火从塔顶吐到了塔底，瞬间变回喷火龙的形态，并且失去战斗力。兰克白难以置信，自己的王牌就这样直接被秒杀了。而这时的天空，一声嘹亮的声音划破云霄，七彩的光芒从中露出，一只被七彩光芒笼罩的神奇宝贝来到了圆珠市的上空。凤王，他终于来了！人类，是你们召唤我吗？兰克白激动地大喊：是我召唤你的！同时从身上拿出红色之羽，凤王，与我进行战斗吧！说完，他面露讥讽地看着你，等下我收服了凤王，看我怎么揍你！你不为所动，死死地凝视着他手里的红色之羽。这不是我的羽毛，这不可能，这羽毛怎么可能会是假的？紧接着他想到这个羽毛是超梦队给的，扭头就要质问徐来峰是怎么回事，突然他的腰间被一把手枪抵住，白痴，因为真的红色之羽还在我这。兰克白顿时怒火中烧，你别忘了这是谁的地盘，现在放开我，将真的红色之羽交给我，我可以既往不咎。徐来峰表情轻蔑，你真当我超梦队一点准备没有吗？随后打响信号枪，火焰鸟、极冻鸟和闪电鸟分别从西南北方飞过来。兰克白震惊，关东地区的三圣鸟怎么会在这里？紧接着让众人更加震惊的是，那3只三圣鸟的后面竟陆续又飞出其他的三圣鸟，所有人都被此景象震惊到。此时梦幻的声音在你脑海里响起，主人，他们并不是那3只圣鸟，他们没有神格，神格，对，他们只是族群中普通的一员。听梦幻这么一说，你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兰克白望着头顶那数十只三圣鸟，整个惊恐到无法自拔。不可能，这不可能！徐来峰讥讽道：你以为我们都想你们蓝白社那么垃圾吗？如果不是我，现在凤王已经被那小子抓走了。说完，徐来峰甩手就向着兰克白的双腿连打2枪，接着跳到一只极冻鸟背上。你们好好看着我是怎么抓捕凤王的吧。话落，徐来峰开始指挥着三圣鸟开始抓捕凤王。你看向兰克白，此时一只幸福蛋正在给他疗伤，他望着三圣鸟身上的徐来峰，眼神中的愤怒溢于言表。老兄，要不要做个交易？兰克白连忙让下属在前面护着自己，怕什么呀？我都说了是来做个交易，什么交易？给我你们所有钱，我帮你出口气，把这些超梦队全部揍一顿。兰克白嗤笑道：你在开玩笑吗？把钱全都给你了，那跟解散蓝白社有何区别？你看你们现在还有能力跟超梦队对抗吗？不如损失一点钱，换自己的尊严和解气。兰克白突然冷静下来，你的一点钱等于200亿啊，老兄！还有，谁说我蓝白社没有反抗之力？我告诉你，事情没进行到最后，胜负犹未可知。兰克白拿出手机，下达施行第2方案。5秒钟后，一艘科技飞舰向圆珠市赶来，此刻数十只三圣鸟围攻凤王一个，技能交叉不断的打向凤王，凤王仅用一招守住，就将所有攻击抵挡下来。人类放弃吧，你们没有与我一战的实力。他将目光看向你，他在你身上感受到那根交给水军的羽毛，同时也感受到炎帝雷公还有水军的实力，与上次见面有着明显的提升。徐来峰怒吼道：使用终极技能！不一会，三圣鸟的技能全部同时射向凤王的手，瞬间爆炸四起，凤王的手柱在3合1的攻击下破碎。徐来峰激动不已，右手从腰间拿出大师球，你连忙让梦幻使用念力把大师球弹飞。就在徐来峰要丢出大师球时，凤王的本源之力覆盖周身，瞬间狂风四起，将超梦队众人掀飞。退去吧，你现在知道我们的差距了吗？徐来峰紧咬牙关，脑海里浮现出与老大第一次碰到超梦的画面。超梦只是随手一指，就是他们难以匹敌的。他想借助凤王的力量来抓捕超梦，可是眼前却是他无法触及的存在。这时一道光束在所有人没有察觉之际射中了凤王，凄厉的叫声顿时响起，一艘飞舰来到灵塔上空。兰克白大笑，凤王终究是我蓝白社的。凤王对偷袭的行为无比愤怒，口中吐出神秘的火焰，火焰的炙热远超炎帝，但飞舰周身生出白色光照，凤王的神圣之火瞬间被吸收。紧接着飞舰直接射出2道光束，凤王再次使用手柱，光束被手柱抵挡，飞舰继续射出光束。一时间凤王与飞舰僵持不下，三圣兽看不下去了，连忙让你下令去摧毁飞舰，而你此时想到这飞舰是花费800亿制造出来，顿时不舍。突然你想到一个办法，我等下偷偷进入飞舰里，然后给飞舰开走，你们在下面看谁扔精灵球就给他弹飞。三圣兽对视一眼，最后点了点头。你变成梦幻，用隐身技能向着飞舰飞去。你来到飞舰内，本想着先观察观察，结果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龙霄。看到他，你二话没说就在他旁边步走了。这倒霉孩子
嘴巴不严，套他的话比较简单。你观察了一会，发现在这艘飞剑里的权力还不小呢。龙霄回到休息室，一只梦幻凭空出现，直接给龙霄吓了一跳。你瞬间上前和他对视一眼，龙霄便昏睡过去。你变成他的样子，从他的衣服里拿出他的手机，发现现在又有了3万块，眉头一挑，给他留了100，就来到战舰中央的控制位旁。此时兰克白坐在比雕的背上，朝着凤王扔球，但不知为何，精灵球只要靠近凤王，就会被立马弹开。你嘴角上扬，拍了拍控制飞剑的男子，和我说一下怎么驾驶飞剑。男子诧异道：龙族长，你学这个做什么？你冷脸看去，关你屁事，我就是想了解一下怎么了。几分钟后，你学会了一些基本操控。此时兰克白已经被气疯了，大师球每次都被弹开，你走到一个没有人能看到的死角，变成一只大石花，使用催眠粉。渐渐的，控制室里的所有人都昏睡过去，你变回自己的模样，走到飞剑驾驶员位置，把那个人拖到一边后，然后直接按下攻击取消的选项。剑外2道光束瞬间消散，苦苦支撑的凤王顿住，不知道飞剑又想做什么操作。气到发狂的兰克白也愣住，搞什么鬼？马上成功了，怎么取消了？没有飞剑的攻击，兰克白瞬间感觉到一股寒意，连忙骑着比雕飞走了。等兰克白飞远后，一扭头，飞剑居然开走了。兰克白满脸难以置信，老子花800亿的战斗飞剑，是哪个混账在开？随后命令其他蓝白社成员去追飞剑，飞剑的速度相比之前慢上许多。不一会，蓝白社成员追了过来。兰克白透过玻璃看见正在操控飞剑的你，眼睛瞪得溜圆，原来是你小子。而你也看到他们，原本还有点做贼心虚的感觉，但是想到这飞剑现在是你的，是他们现在要抢你的飞剑，二话不说按下捕捉键。下一秒，一张电网射了出去，电网扑过，蓝白社众人瞬间麻痹，被抓了起来。不愧是800亿的飞剑，用起来就是爽。现在蓝白社跟超梦队都失败了，该你出场了。于是你操控飞剑往回开去，飞剑开回灵塔上空。凤王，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战斗。凤王对于拥有红色之羽的挑战者来者不拒，战斗拉开帷幕。雷公打雷，炎帝喷火，水军冰冻光束，3圣兽技能瞬间发动。凤王眼见直接使用守住，3合1技能射入光照的瞬间，光照出现轻微裂痕。凤王夸赞一声，脑袋一仰，神圣之火从口中吐出。炎帝水军连忙使用攻击抵挡，甚至渐渐反压。凤王身体瞬间燃烧起火焰，口中的神圣之火威力暴涨，3圣兽被神圣之火扫过，直接从半空中坠入地面。你眉头一挑，这3个不会再演我吧？让那只梦幻参战吧，只凭他们3个是战胜不了我。你扭头看向梦幻，小幻参战吧，让凤王见识你现在的力量。放心吧主人，我绝对打败他，很好，很有精神。你低头看向下面的3圣兽，你们还可以继续战斗吗？可以，那从现在开始我来指挥。梦幻打断你的话，主人让我单独跟凤王对抗吧，我觉得我不比他差。你没想到梦幻会这么说，你笑着点头，行，我相信你可以打败凤王。随后你对凤王喊道，凤王，我们换个地方战斗吧，你和梦幻在这里战斗很容易把圆珠石毁掉呀。凤王没有拒绝。10分钟后，来到一片汪洋大海上，来吧梦幻，让我见识一下你的力量。凤王在烈日的照耀下，犹如跟太阳融为一体。你仰望着天空，小幻，看来你被轻视了。既然如此，那么就让他见识一下宝可梦祖先的实力吧。小幻使用波导弹，梦幻手中凝聚波导弹，朝着凤王发射过去。凤王依旧使用守住抵挡，双方技能碰撞瞬间，技能双双破碎，很好，这招力量非常不错。既然如此，那就让你尝试一下我的神圣之火。一口火焰从凤王口中吐出，使用瞬间移动躲避攻击，让其靠近。小巧的梦幻避开火焰，轻而易举。随后连续使用瞬间移动靠近凤王，凤王使用起风。就在梦幻与凤王相差1丈之时，小幻瞬间移动到他的头顶，使用原始之力，梦幻凭空出现在凤王头顶，胸前凝聚着巨大的能量球。他向下一推，刹那间，能量球直接砸中凤王的背上，凤王直接被砸入。你激动了，浑身颤抖。作为飞行系和火系的传说神奇宝贝，最大的弱点就是对它造成数倍的延时细节。对于梦幻而言，自然是信手拈来。梦幻开心的向你邀功，主人，我打得怎么样？很好，很不错。话落，一股炙热的火焰从海里冲出，你连忙下令，快使用屏障。一个圆形光罩将梦幻笼罩，结果梦幻还是被冲飞10多丈高。海里传来一声鸣叫，海浪瞬间汹涌起来。凤王全身笼罩着七彩光芒，从海里冲了出来。在太阳下，凤王的伤势肉眼可见的恢复如初。很好，自我出世以来，你是第一个将我打入海里的神奇宝贝。梦幻看着毫发无损的凤王，无奈道：你是第2个让我感觉有点难产的。凤王表情露出不满，第2个？那第1个是谁？一个用我基因制造出的人造神奇宝贝。凤王凝视着梦幻好久，那从今天开始，我就会成为你印象中最难缠的那个。说完，凤王以惊人的速度朝着梦幻冲去。你大惊失色，神鸟冲击，飞行系最强技能之一，这要是被打中还得了，连忙下令让梦幻躲开。可凤王的速度太快，瞬间冲到梦幻面前，唰的一声，梦幻消失了。在最后一刻，梦幻凭借本能反应，及时使用了瞬间移动。10丈外，梦幻看着扑空的凤王，习惯性的嘿嘿直笑，庆幸自己的机智，但这个笑声在凤王耳中却是那么刺耳。凤王恼怒，那看是你瞬间移动快，还是我的神鸟冲击快？凤王再次袭击梦幻，在凤王距离梦幻只有半米之距，梦幻再次从他眼前消失，出现在凤王身后5丈之外。凤王顿时气急，无信邪的一次又一次的向梦幻冲去。就在第8次时，梦幻使用瞬间移动的时候，出现了略微的停滞与缓慢。凤王大喜过望，再次冲过去。就在刚要撞上时，梦幻连忙摆手，等下，我不是梦幻，我是他主人啊！唰的一声，凤王从你头顶飞过，你呼出一口气。由于刚才待在海面上，看不清梦幻与凤王的战斗，便变成
成梦幻飞到空中，你朝着凤凰身后指了指，凤凰顺着你的手看去，发现还真有一只梦幻一脸诧异的看着他。你到底是人还是神奇宝贝？你回答道：我是人类。至于为什么，说来话长，等战斗结束，我让炎帝告诉你。现在最主要的就是打服凤凰，然后收服它。此时你突然想到，一个只有梦幻用出来的才能叫做神技的技能。战斗继续，小幻快使用封印。梦幻趁着凤凰还没反应过来，摊开双手，下一秒，一张无形之网瞬间撞进凤凰体内。凤凰察觉自己没有受到任何影响，顿时又生气起来，以为梦幻在拿他寻开心。可下一秒，凤凰立马不自然起来，因为他刚蓄力完成，可体内的蓄力瞬间消散了。凤凰大惊失色，没有蓄力，他就使用不出神鸟冲击。凤凰不信邪，再次蓄力，结果这次直接蓄不上力了。刚才你对我做了什么？这是你抢答到。刚才对你使用了封印，只要对手会你使用的招式，你就使用不了。而小幻什么技能都会。梦幻听到你的夸赞，高兴的360度转了个圈，一声凤鸣响起，凤凰口中开始凝聚火焰。可火焰刚要吐出来的时候，火球瞬间消散。不好意思，这招梦幻也会。话音刚落，梦幻也是从嘴吐出火焰。凤凰恼怒，开始把自己会的技能全部使用一遍。他就不信梦幻会使用所有技能，可凤凰会的技能通通失效。最后你看不下去了，提醒一句，凤凰其实你的本命技能神圣之火他不会。凤凰闻言开始酝酿起来，一口神圣之火终于从凤凰口中吐出。凤凰顿时激动起来，拼命的向梦幻涂神圣之火，但梦幻只是一个瞬间移动就轻松躲开，并移动到凤凰的头顶。梦幻凝聚一颗原始之力，以肉眼可见的增大。其实是你趁着刚才凤凰是技能的时候，让梦幻偷偷给自己加 buff， 让他的武功翻倍增长，为了就是这一刻。这时凤凰感受到太阳光突然被遮挡住，抬头望去，下一秒望着遮天蔽日的原始之力，凤凰震惊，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原始之力？此时凤凰的手柱何在生无法使用，这要是砸在他身上，凤凰想想就可怕。我认输。听到凤凰认输，你果断让梦幻把原始之力退去，白光一闪，你变回人形，拿出精灵球朝着凤凰扔了过去。3秒后，脑海里响起系统提示：丁，成功捕捉神奇宝贝凤凰，请从技能中选择一个作为你的技能，火属性和飞行属性传说中的宝可梦凤凰，性别无，隐藏特性再生力，受伤后身体会自主慢慢恢复，特性神鸟冲击，蓄力结束后以难以想象的速度和破坏力给予对方攻击。神圣之火，用着神秘的火焰烧进对手进行攻击，有时会让对手陷入灼伤状态。凤凰的强大技能有许多，你思索了半晌，觉得自己只有一个保命技能守住，想要选择凤凰的自主再生，可下一秒想到只有炎帝和凤凰拥有神圣之火，之前炎帝没有选，这次再不选，估计以后就没有机会了。于是做出决定，我选择凤凰的神圣之火。下一秒，身体里似乎多了一团火，你深吸一口气，准备尝试下神圣之火，然后掐诀喝道：火遁，好火球之术。你猛地从口中吐出一股神秘的炙热火焰。梦幻疑惑地看着你，为什么主人总做一些奇怪的行为？你满意的揉了揉胸口，回到地面，你拿出精灵球，放出凤凰。凤凰一脸疑惑，我知道你有万般疑惑，去跟炎帝聊吧，他会告诉真实的一切。炎帝挺胸上前一步，不一会，凤凰和炎帝就陷入交流中。10分钟后，你们回到圆珠市，飞剑还在半空漂浮着，你变成梦幻的样子，使用瞬间移动进入飞剑内，一招水枪袭来。兰克白从昏睡中醒来，他一睁眼就看到一个少年和蔼可亲的看着他，是你。兰克白立马认出来你就是之前抢走他飞剑的神秘人。凤凰呢？当然被我收服了。兰克白顿时一股心绞痛，自己谋划的一切竟给你做了嫁衣，别你不你的了，快把你的钱全转给我。随后你拿出一部手机，兰克白看着有些眼熟，这不是我的手机吗？现在我给你2条路，第一，跟我进行赏金对决，双方赌上所有的钱；第二，我现在就宰了你，让你失去一切重新开始。兰克白硬气道，我选择第2条，成王败寇，我绝对不会让你得到200亿。兰克白的话让你有些意外，没想到这家伙这么硬气。你眉头一挑，小幻，既然他一心求死，那我们就成全他。你变成耿鬼，先给他一发催眠术，再来一发噩梦，梦境设计成把他吊在一根柱子上，被人日复一日的千刀万剐。住口！你不是要宰了我吗？为什么要如此折磨我？没错，但在宰你之前，让你体验一下不一样的感觉。兰克白被气得打颤，你赢了，我选择第1条，我的密码是 XFTXDYS， 这是什么意思？意思是小凡天下第一帅，你也是小凡的粉丝呀。我也这么觉得的。你成功把200亿转掉，然后笑嘻嘻的把手机还给兰克白。2个小时后，你来到当初遇到炎帝的那座森林，将飞剑留在这里，命令这里的神奇宝贝看护好。随后你乘坐凤凰离开了。凤凰，你知道洛奇亚在哪里吗？知道。你大喜过望，那在哪？但下一秒凤凰却道，我劝你现在别去。为什么？因为想要收服他，唯一途径是先获得银色之羽再去找他，拥有银色之羽的人与他战斗并收服才能让他服从，那就是跟你红色之羽一个道理了。你眉头微挑，你知道银色之羽在哪里吗？不知道。你叹了口气，怎么都要收集个东西才能抓呀？不过我知道谁可能会有。那谁可能会有？3圣鸟、火焰鸟、极冻鸟以及闪电鸟。对，不过我指的是拥有神格的3圣鸟，他们的地位等同于我下面的3圣兽。洛奇亚应该会给他们其中一根银色之羽。你思考起来，之前超梦队好像抓到了带有神格的火焰鸟，希望没在火焰鸟身上吧。2个小时后，来到关东地区浅红市，你拿出一个精灵球说道，凤凰，水军还有多久才能到关东地区？由于听说超梦队准备抓捕洛奇亚，所以让水军偷偷跟在他们后面，看能不能获得什么有用的信息。差不多还需要4、5个小时。你挠挠头，还有这么久呀？
既然如此，那我们找个地方大吃一顿。你拿出另一个精灵球，红光一闪，梦幻变成皮卡丘站在你的肩膀上。小幻想吃什么？之前答应你带你吃顿好的。皮卡丘咽了下口水，在肩膀上指挥着往拿走。你笑了笑，没有拒绝，按照梦幻的指示开始在大街上乱逛，最后挑中一家排了10米长的老饭馆。等待的时间最无聊了，你拿出手机刷刷新闻打个时间，没过多久就刷到了自己的新闻，标题分别是成都地区惊现神兽男，成都地区最大地下组织蓝白社抓捕凤王的行动被神兽男阻止，传说中的神奇宝贝凤王已被神兽男收服。一开始你以为只有成都地区的人在讨论，结果排队的时候突然听到前方几个小年轻也在激烈讨论，语言间充满了崇拜。排队排了1个小时，终于进入了饭馆。饭馆的电视机上此刻正播放梦幻对战凤王的画面，所有食客都在激烈的讨论神兽男。你端着碗笑呵呵的走到他们旁边，听着食客对自己的崇拜。3个小时后，水军终于到了。在去和水军碰面的路上，你拿出手机刷关东地区的新闻。枯叶市7月9号举行神奇宝贝训练师大赛，最后获胜者将获得传说中的宝物银色之羽。你嘴角上扬，正想找银色之羽，结果就送上门来了。10分钟后，你和水军早浅红市的密林里碰面。主人，你怎么会在这？你犹豫半晌解释道：怎么说呢，我没想到凤王飞得比你们快那么多。水军立马表情变得无语。那我追那些家伙到这关东地区是为了啥？你摸了摸水军，别这样，我不会让你白跑一趟。刚才得到一个消息，枯叶市后天会有一场训练师大赛，最后的优胜者奖品是银色之羽，是收服洛奇亚的必须之物。我需要赶到那里，所以还是需要麻烦你跟踪那几个家伙。不过放心，下次碰面我绝对带你去吃大餐。不好意思，我和梦幻前辈不一样，我不爱吃人类的食物。水军一脸傲娇的跑开，继续追人去了。1个小时后，来到大赛报名地，门口排了10几米长的长龙，都晚上了还这么多人报名，有必要吗？以不满的表情引起一个中年男子的注意。男子走上前，小哥是不是想要报名神奇宝贝训练师大赛？你点点头。那您是不是现在时间紧迫，有些不想排队？你又点点头。我有办法帮你解决。什么办法？男子把你拉到龙头第3的位置，这个位置2万卖给你。好家伙，哪个小可爱把黄牛这生意带到这里的？你果断把钱交了，这点钱对你都是洒水了。这时轮到你报名，你看着5万块的报名费陷入沉思，这大赛不会是打着银色之羽的幌子来骗钱的吧？思考了半晌，你最后还是把钱交了。2天后，枯叶市神奇宝贝训练师大赛的选手候选区，你躺在一张靠椅上休息，后场区突然传来喧闹声，你被声音吵醒，不耐烦地向喧闹处看去，但是人群拥挤，啥也看不到。但从喧闹声听到一些关键信息，那就是作为关东地区的4天王之一的科拿，带着他的弟子也来参加这次大赛。你忍不住想凑过去看看，毕竟科拿这人不仅实力强大，而且还是个成熟的大美女，只不过外围的人太多了，一时挤不进去。你灵机一动，打了个响指，天上突然降下一道落雷，落雷声震耳欲聋，直接把在场的所有人吓坏了。这时你趁机冲到最前头，看到一位有着大红秀发、一身性感职业装的女人，此时正处于刚才落雷的惊吓中。老师，晴天打雷乃不祥征兆，说明这群人中肯定掺杂着不祥之人。科拿看着身旁的青年，假人，你还懂这个？这些也是从我爷爷那里学的。刚才的雷是来劈这些人的污浊之气，所以您一定要远离他们。科拿满是诧异，污浊之气还有这种说法？我能学你这技能吗？假人摇头，不好意思，老师，这个是我们家独有的，只有我们家的血脉才能看到。科拿有些失望，那好吧。而你听完他们的对话，嘴角微抽，这个假人也是个玩家吧？扯淡的能力都快赶上我了。四周回过神的训练师们生气道：你身上才全是污浊之气呢。而这时，天空突然再次降下一道落雷，直接劈到假人身后1米的位置。假人被吓得脸色苍白，老师，咱们要走快点，这些家伙的污浊之气已经让雷电乱劈了。科拿咽了口唾沫，看着身后的雷坑，也是有些心有余悸。听你的，你眉头微挑，这假人胡扯的能力可以啊，就这么又糊弄过去了。你再次打了个响指，下一秒，第3道落雷直接落在假人身前1米，直接把这人吓得瘫倒在地。你摸着下巴，适时的惊叹开头，3道雷有2道看着像是朝着这位假人先生劈的，真正的污浊之气不会是在假人身上吧？其他看假人不顺眼的训练家纷纷附和。假人急了，连忙反驳：你们放屁！我和老师待了这么久，为啥今天才引雷落下？明明是你们引来的，肯定是之前你身上的污浊之气不够浓郁，这回才浓郁起来，要不然为啥这雷专劈你？那群训练师们再次纷纷附和：你放屁！3道雷才落下2道，这就算专劈我了。话音刚落，第4道雷落下，直接从假人耳旁刮过，连劈3道，看来雾挨雷劈的概率有点大呀。假人不服，你们这些胡扯的家伙，这雷都没劈到我身上。一旁的科拿一听急了，连忙放出迷唇姐，结果第5道雷针直接朝着假人头顶劈来。不过好在科拿及时指挥迷唇姐用手挡住。假人先生，你还要继续说些什么吗？假人刚张口说话，科拿果断下令让迷唇姐用念力把他嘴封住，然后把人带走。你看着他们离去的背影，心中泛起嘀咕：银色之羽魅力这么大，4天王之一的科拿都带人参加了，看来这次大赛肯定强者如云。半个小时后，后场区大荧幕和广播同时打开，大赛即将开始。本次大赛选手共128名，有电脑随机抽取选手2对决，举行5天。晋级安排是128进64， 64进32， 32进16， 16进8。8强赛当天选出最终优胜者。接下来开始随机抽取第1轮比赛选手，不一会8个参赛选手的头像出现在大荧幕上。A 组99号选手小凡对决26号选手王丽 ，B 组44号选手玛丽对决102号选手修里拉。此处省略10086个字。你看着大荧幕，眉头微挑，没想到大赛第1场就抽到自己。几分钟后，来到比赛场地 ，A 组场地是一个有利于岩石系和地面系神奇宝贝发挥实力的碎石场地。比赛双方只能用3只神奇宝贝决定胜负。那么，请双方选手放出各自的第1只神奇宝贝，出来吧，妙蛙花！你嘴角上扬，也扔出自己的精灵球，出来吧，狐狸！没错，这只狐狸是梦幻变的，很好。双方选手一开始就放出各自的最强精灵，现在由系统轮盘来
判定谁先手攻击。转盘最终停在女生那边，女生激动大喊：妙蛙花，飞叶快刀！胡帝瞬间移动，衔接精神利刃，胡帝从地面瞬间消失。女生和妙蛙花急忙四处寻找胡帝，但看到的却是半空中浮现巨大心形利刃。女生刚想下令躲开，利刃却直接射出，一箭将妙蛙花射入墙上，让其瞬间丧失战斗力。女生当即就懵了，开场连5秒不到，自己的妙蛙花就这样被淘汰了。回来吧，妙蛙花！女生深吸一口气，告诉自己，没有最强的神奇宝贝，只有最强的训练师。出来吧，皮卡丘！然而3秒后，胡帝只是用了一发精神强念，就让刚上场的皮卡丘失去战斗力。提醒一下各位，妙蛙花从登场到落败只用了3.98秒，皮卡丘则是2.5秒。只要胡帝等下在3.37秒解决掉对方，那他便完成了有史以来从未有人在比赛现场完成过的神迹。话音落下，全场顿时沸腾起来。你也愣住了，没想到第一战就装了个大逼。而女生听到广播后，思考片刻，这要是成了，那我岂不是成了有史以来最大的笑话？女子突然举手，我认输。说完，她就跑出对战场。既然我们的26号亡灵选手选择认输，那就恭喜我们的99号选手小凡晋级下一轮。第二天64进32的赛场上，你的对手是一个名叫亚山的青年，请双方放出各自的第一只神奇宝贝。你首先放出自己的精灵，红光闪过，还是胡帝。此时场外的观众沸腾，一直在喊胡帝。不过这个叫声没持续多久，因为你的对手放出了有着灾难兽之称的阿波梭鲁。身为恶系神奇宝贝，胡帝的超能系技能对他无效，系统轮盘转动，这次定格在你的头像上。这场对决由你先发动攻击。亚山双手抱胸，阿波梭鲁站在那里别动，让他攻击。你嘴角上扬，胡帝，既然这个家伙站在那里让我们打，那就成全他。释放奇迹之眼，衔接精神强念，胡帝的双眼霎时浮现出2块透明的符文轮盘，只用短短一瞬便分析出不会被恶系化解的超能力波形。紧接着，胡帝双手一挥，一股强大的念力用过手上的勺子释放出。阿波梭鲁一副骄傲的表情，躲都不躲。然而下一秒，那股念力直接穿过他的身体，还不等他震惊，那股强大的念力直接托起他的身体，猛地砸向赛场的围墙。阿波梭鲁彻底失去战斗能力。亚山难以置信，这怎么可能？我的阿波梭鲁是恶系啊，怎么会被超能系的攻击伤害到？而这时广播响起主持人激动的声音，是奇迹之眼。胡帝用奇迹之眼破解了恶系对超能系的天然防御。现场的观众瞬间激动起来，一穿三，一穿三，一穿三！各位观众朋友们，刚才胡帝淘汰阿波梭鲁用时4.35秒，这场比赛还有5.65秒来完成10秒穿三，请50号选手亚山放出你的第2只神奇宝贝。亚山直冒冷汗，他放出第2只神奇宝贝火爆红，然而一股强大的念力直接将其击飞。亚山顿时怒吼道：年轻人不讲武德，我一句话都没说呢，你怎么就直接发动攻击了？抱歉抱歉，我也是想快点完成观众们的心愿。亚山直接往地上吐了一口唾沫，我呸，想踩着我完成10秒穿三，别做梦了。裁判我认输，随后骂骂咧咧的下台了。那么让我们恭喜小凡选手晋级32强。后场区内，亚山跟几个人似乎在密谋着什么。第3天，你再次踏入比赛场地，观众席上的观众们便山呼海啸的大喊：10秒穿三，10秒穿三！请双方选手放出各自的第1只神奇宝贝。你依旧是放出胡帝。对面的中年人看见你，果不其然又是放出胡帝，脸上露出一抹冷笑：你那只胡帝的为名，就在这一场结束吧。出来吧，巨精怪！此时主持人忍不住叹口气：是巨精怪，巨精怪能够4倍弱化超能系攻击，看来10秒穿三的挑战还是实现不了了。系统轮盘开始转动，转盘转到了你头像这边，你朝着中年人喊道：大叔，你刚才喊得那么自信，敢不敢站在那儿不用防御技能让我攻击一下？你在激将我？也可以这么说，反正你的巨精怪能弱化超能系技能，而我想完成10秒穿三，就只能这么尝试了。这样吧，如果我失败了，那我就直接宣布我的胡帝败，换下一只神奇宝贝上场。中年人心动了，挨上一击就可以淘汰胡帝，简直是稳赚不赔啊！巨精怪站在原地挨一下胡帝的攻击，你嘴角上扬，胡帝瞬间移动到巨精怪头顶，胡帝瞬间移动到巨精怪头顶。中年人大笑，你不会以为来到巨精怪头顶用超能力就能打败巨精怪？暗影球，胡帝胸前迅速凝聚一颗巨大的能量球。中年人看到能量球，顿时慌了，不等他反应，暗影球瞬间将巨精怪吞没，能量球散去，巨精怪失去战斗能力。暗影球是能够对巨精怪造成双倍攻击的幽灵系技能，太不可思议了！这只胡帝居然还学会了暗影球。刚才淘汰巨精怪用时6.45秒，时间仅剩3.55秒，小凡是否能完成10秒穿三？让我们拭目以待。中年人放出第2只神奇宝贝尼多王，果不其然的被胡帝一发精神强念瞬间秒杀。胡帝这次只用了1秒整，时间还剩2.55秒。中年人一听这话，二话不说果断举手，裁判我认输。不是吧，你们这么多一个个这样呀？那么恭喜我们的小凡选手晋级16强。由于你在大赛上表现太过逆天，10秒一穿三跟喝水一样，后场区的超梦队成员慌了，他们来参赛的目标是银色之羽，这会要是4天王的人，我们还怎么玩？于是亚山拍板，派队里最漂亮的妹子小竹去套你头啊，搞清楚你到底有多少底牌，是不是4天王请来的打手？结果小竹还没迈出脚，一个红色秀发的女人先一步出现，直接把你拉走了。那个女人是谁？冰系天王科拿。亚山当场就炸了，实锤了，这小子绝对是4天王的人。而那一边，你被拉进4天王的豪华包间，阿杜、橘子、西巴、科拿4个关东地区最顶级的训练家，给你倒酒拍马屁，
热情的像是你才是天王。拍完马屁，话锋一转，你除了胡帝还有什么精灵？实力怎么样？你一听就明白了，这帮人想探自己的点。随后你就开始飙演技了，左手举酒杯，右手指天。各位天王，我可是说真话了，我要是骗了你们，天打雷劈。然后告诉四天王，自己的另外2只出战精灵是伊布和八大胡。说完，扑通倒地，装醉打起了呼噜。四天王相视一笑，走出包间，门关上。5分钟后，你从地上睁开一只眼，小样，还想套我的话？躺了半个小时后，你走出门，来到候场室，一个女生拦住了你的路要签名。签名时顺便问你，如果胡帝败了，还有什么底牌？你捂着脑袋，把跟四天王说的那套又跟这女生说了一遍。就在不远处，阿杜和橘子正在盯着你们。橘子一眼认出那女生是超梦队的人，阿杜眉头一皱，小凡和他这么亲密，他该不会是超梦队的卧底吧？双方都把你当成对面的人了。16进8的比赛，系统抽签，你对上了柯拿的弟子假人。作为是四天王的弟子，假人简直是嚣张至极，他的底气来自柯拿借给他的王牌迷唇锦，结果被胡帝的念力直接碾压，不到8秒就解决了第1制。随后你走到场边的裁判面前，抢过话筒，我能1穿3，但我怕对面下一只精灵倒下后还跟前几场一样直接认输了。没办法，毕竟我太强了。可这样没骨气的认输，跟欺软怕硬有什么区别？难道冰系天王柯拿也是这样吗？假人当场脸绿到冒烟，认输，欺软怕硬的帽子就扣在了老师头上，不认输就得成为史上第一个被10秒1穿3的训练师。柯拿冲到观众席前面喊道：“不要认输！”你眉头一挑，胡帝凝聚破坏死光，等他的精灵一出来，还没落地就给我喷死！假人咬着牙扔出精灵球，冰伊布和冰鬼户连叫声都没发出，在半空中被轰飞出去。10秒1穿3完成，全场尖叫。后场室里，超梦队看完后集体脑子发懵，不对啊，假人是柯拿弟子，小凡是四天王打手，怎么打手把他们自己人给屠了？亚山一拍大腿，我懂了，这是苦肉计。四天王故意让小凡把自己人都打穿，来向所有人证明他不是四天王的人，这样最后小凡拿到银色之羽，也永远不会有人怀疑到四天王头上。天王们的心机太深了。而另一边，四天王阿杜也同时做出了决定，今晚必须动手，让小凡参加不了明天的比赛，银色之羽只能在我们手里。晚上7点，你悠哉出门找吃的，完全不知道一场专门针对你总统套房的谍战大戏正在上演。亚山用大嘴穴飞进你房间的窗户，王颖用水里下安眠药，柯拿用搞来的房卡刷开了你的房门，准备往水壶里下药。柯拿插好房卡，灯一亮，2个下药的人面面相觑，1秒的死寂后，2人同时惊呼：不好，被发现了！下一秒，阿杜放出快龙，超梦队放出暴鲤龙，11个人在酒店房间里直接开打，火烧、雷击、冰封。你花了35万的总统套房被炸得从上到下只剩废墟，而你此时正在路边抱着一只皮卡丘喝奶茶，耳朵里传来爆炸声，没在意。又听到有人说四天王在胜利安大酒店打架，你愣了2秒，我去，那不是我的酒店吗？让梦幻变成比雕冲了回去，看到自己房间被毁，顺着痕迹追到海滩，两拨人已经打到白热化，你站在比雕背上，冷冷看着他们，你们这些人玩得很花。超梦队和四天王抬头，心里同时一慌，他们到现在还以为下凡是对面的人。你扔出2颗精灵球，不是伊布，不是八大胡，炎帝神圣之火，海面腾起烈焰堵住四天王退，雷公打雷，落雷降下封死超梦队去路，全场傻眼。然后你对着脚下的比雕低语了2声，白光过后，比雕露出了真身，梦幻小短手一抬，众人和他们的宝可梦被念力全部掉在半空。柯拿颤抖地喊道：你的那只胡帝就是梦幻。你笑了笑，你现在猜到又如何？你撸起袖子走过去，对着这群天王和精英抡开了拳头。决赛日，整个赛场座无虚席，结果8强选手仅到场2个，另外6个还在沙滩上呼呼大睡。你和仅剩的女生直接进决赛，胡帝上场，10秒1穿3，冠军到手，全场炸了，几万人举着拳头齐声嘶吼，喊的不是恭喜，而是退钱。你被领进房间，见到了银色之羽的原主人，一个叫古丽佳的少女。握手之后，这姑娘开始了一场声情并茂的废话表演。天气真好啊，枯叶市的小吃真不错啊。小凡选手平时喜欢什么口味的能量方块？你端着咖啡，一言不发，只看他的眼睛，那双眼睛每隔10几秒就往电脑屏幕瞟一次，像在等什么。你放下杯子，古丽佳小姐，在等四天王吧。少女脸上的职业微笑瞬间碎了一地。接下来30秒，你把她的底牌一张张翻开，银色之羽到手后，各路势力的胁迫性塞满了你的邮箱。你守着一件自己根本守不住的东西，于是你找了四天王，联手办了这场大赛，目的只有一个，在众目睽睽之下把这块烫手山芋甩出去。听完这些，古丽佳的声音都在抖。这些事你怎么知道？他们说的，按你们定的规矩，把东西给我。古丽佳咽了口唾沫，你到底把他们怎么了？你伸出手指在脖颈间一划，嘴里轻轻喊了一声咔，少女的脸刷得白了。骗你的，人没死，就是昨晚想给我下药，被我发现了，现在还在沙滩上晒太阳。你凑近一步，但你如果再不交，我不介意让它变成真的。古丽佳手忙脚乱地捧出一个精致的木盒，就在递给你的前1秒，他猛地缩手，鼓起最后的勇气。还有一个条件，你打断他，带你看洛奇亚，对吧？少女彻底呆住了。你从腰间摸出一颗精灵球，随手扔了出去，红光闪过，一头棕色鬃毛、脚踏烈焰的雄狮出现在房间里。木盒从古丽佳手中滑落，砸在地板上，他顾不上捡，颤抖的手指指着那头神兽，喉咙里只挤出2个字：炎帝。你弯腰捡起木盒，打开，里面躺着一根洁白无瑕的银色羽毛。你看着这羽毛，为自己规划好了下一步的目标，收服海神洛奇亚。而此刻，几千公里外的森林里，你的另一只神兽正命悬一线。水军在密林中狂奔，矫健的蓝色身姿已经伤痕累累，跑了100里，他终于找到一个隐秘的树坑，钻了进去。一道银白色的影子从天空掠过，通体银白，紫色尾巴，眼神冷漠的像没有情感。水军不敢出声，等那道影子飞远，才长长的吐出一口气。他是尾随超梦队来的，他亲眼看到那群人看到那只宝可梦的一瞬间直接倒地不起。下一秒，那只宝可梦双手一抬，上百颗
黑色精灵球从虚空中浮现，如暴雨般射向超梦队成员的所有宝可梦，其中一颗径直砸向水军，水军一口冰封把他冻在半空。就这一下反抗，引来了那只宝可梦的注意，双方过了一招，只一招，水军就明白了，对面那个家伙实力和凤王同级。那只宝可梦也察觉到了水军的价值，向他伸出了手。水军的选择了跑，在树洞里藏了10分钟。水军觉得安全了，走出洞口，刚露头，一道冰冷的心电感应刺进脑海。休息好了吗？水军硬生生僵在原地，猛然回头，那只银白色的宝可梦正悬浮在他背后，表情没有丝毫波澜。他身后是上千颗静静漂浮的黑色精灵球，像一片能吞噬万物的海。而在遥远的枯叶时，凤王告诉你，水军的位置感应不到了，能让凤王追踪失效的，要么水军已经死了，要么他被关进了某种能隔绝一切感应的东西。你没有犹豫，骑着凤王杀回海滩，从睡死的人群里拎出一个关键人物——超梦队行动负责人梁康。